唐诗能人出版社，以感遇四首之一张九龄。孤鸿海上来迟黄，不敢顾侧见双翠鸟，巢在三株树角，角真木颠的吴京玩具美服换人指高明逼神恶今我由明明义者何所慕。二感遇四首之二，兰叶春葳蕤桂华秋皎洁欣欣，此生意自尔未佳节。谁知零七者闻风坐向月草木有本心何求美人折。三感遇四首之三，幽灵归独卧至虚喜孤清池，此谢高鸟应之传远情。日系怀空一人，谁敢至今非审理自隔何所谓无尘。四感遇四首之四，江南有丹菊京东游木林，其一的气暖自有岁寒心，可以见家客。奈何祖众生运命为所欲循环不可寻，徒言树桃李此木岂无因。五下中南山过胡思山，人宿至九里白。木从碧山下山月，随人归却不所来，尽苍苍横翠为相携及田家。同志开金飞绿竹入幽静，青罗浮行衣欢颜的所弃，美酒聊共辉。长歌吟松风曲尽和心，惜我醉君赋乐陶然共忘机。六月下独酌李白，花间一壶酒独酌无相亲，举杯邀明月对影成，三人月既不解饮，影徒随我身暂半月，将影行乐须及春，我歌月徘徊，我舞影凌乱，醒时同交欢，醉后各分散，永结无情游香奇鸟云汉。七春思李白，燕草如碧丝情，桑堤绿枝当君怀，归日是妾断肠时，春风不相识，何事入罗帷。八望月，杜甫。待宗夫如何齐鲁青，未了造化中神秀，阴阳歌昏晓。荡胸生层云，绝自入归鸟会，当凌绝顶一览众山小。九赠卫八处是杜甫。人生不相见，动如参与伤，今夕复贺戏，共此灯烛光。少壮能几时并把各以仓访旧伴，为鬼惊呼热衷肠。焉知二十载重上君子堂，惜别君未婚儿女忽成行。怡然尽复直问我来何方，问答乃为以驱儿罗九江。夜雨剪春酒，星吹间黄粱煮春会面，难一举泪时伤。时伤亦不醉，感子故意长，明日隔山月，世事两茫茫。十佳人杜甫。绝代有佳人，幽居在空谷，自云良家子零落依草木，关中习丧乱。兄弟遭杀戮，官高何足论，不得收骨肉，世情恶衰歇，万事随转逐。夫婿轻薄而新人美如玉，和婚上之时鸳鸯不独宿，但见新人笑。那闻旧人哭在山泉水，清出山泉水浊世碧，卖珠回千罗补茅屋。摘花不插法采薄洞，迎居天寒翠秀薄，日暮已修竹。十一梦李白二首之一杜甫。此别已吞声声，别长恻恻，江南瘴疠的逐客无消息。故人入我梦，明我长相忆君，今在罗网何以有羽翼。恐非平生魂路远，不可测魂来风铃，清魂返关山黑。落月满屋梁，游一照颜色，水深波浪阔，无始蛟龙的。十二梦李白二首之二杜甫。
浮云终日行游子久不至三夜平梦君情亲见君意。告归长局促苦到来不易江湖多风波周急恐失坠。出门搔白首若负平生至冠盖满京华斯人独憔悴。熟云往恢恢将老身反泪千秋万岁名及陌生后世。十三送别王维。下马引君久问君何所知君言不得意归卧南山垂。但去莫复闻白云无尽时。十四送其无前落地还乡王维。甚待无影者因临近来归遂令东山客不得故采薇。既至荆门远熟云无道非江淮渡寒食经落逢春衣。至久长安道同心与我为行当福贵照未几福今非。远数代行客孤城当落灰无谋事不用勿谓之因惜。十五清溪王维。沿入黄花川美竹清溪水随山江万转去途五百里。深轩乱石中色尽深松里样样泛灵性沉沉应家伟。我心素以闲清川淡如此请留盘石上垂钓将已矣。十六渭川田家王维。斜光照虚落穷巷牛羊归野老面牧童倚杖后金飞雉购麦苗秀。残年桑叶溪田夫何处立相见与依依及此现闲意怅然吟是为。十七西施咏王维。艳色天下众西施饮酒为朝为月西女木作吴宫飞见日起书众。未来方物兮妖人妇之本不自者罗衣君宠亦交太君连无是非。当时浣纱半没的同车归持谢灵家子孝平安可惜。十八秋登阑山记张武梦浩然。北山白云里隐者自一月相望使登高星随雁飞灭。愁因薄暮起心是清秋发时见归村人沙行渡头歇。天边树若寄江畔舟如月何当改酒来共醉重阳节。十九夏日南亭怀心大梦浩然。山光忽西落池月见东上散法陈夜凉开轩卧闲场和风送香气。竹漏低清响欲取名情淡恨无知音赏感词怀故人终消劳梦想。二十宿夜诗山房呆丁大不至梦浩然。夕阳渡西岭群鹤书以明松月深夜凉风泉满清听。桥人归欲静烟鸟栖初定之子其宿来孤情后罗静。二十一同从地南斋万月一山因崔少府王昌龄。高卧南斋时开为月出土清辉淡水木掩漾在窗户冉冉及银虚。沉沉变金谷美人清江畔事业月银苦千里其如何为风吹蓝渡。二十二寻西山隐者不遇秋桂。绝顶一毛辞直上三十里叩关无状浮窥视为暗景。若非金柴车应是钓秋水插池不相见免免空仰止。草色新雨中松深晚窗里及姿气幽绝自足荡心耳。虽无宾主亦颇得清静理心静方下山何必呆之子。二十三春半若耶稀其无前。忧亦无断绝此去随所偶晚风吹行舟花露入溪口寄夜转溪壑。隔山望南斗潭烟飞融融明月低向后身世且弥漫愿为持干走。
二十四宿王昌龄隐居常见。清溪深不测隐处为孤云松寂漏为月清光游未君。茅亭宿花隐药院姿台闻余意谢时去西山玩鹤群。二十五与高士薛据登慈恩寺浮屠层层。塔势如涌出乌高耸天宫登临出世界邓道盘虚空突兀压神州。真容如鬼宫四角爱白日七层磨苍穹下窥指高鸟俯听闻惊风。连山若波涛奔奏如朝东清淮家石道公馆和玲珑秋色从西来。苍然满关中武林北原上万古青蒙蒙尽礼了可恶圣因素所宗。是将挂关去绝道资无穷。二十六贼退市官吏并续元节。癸卯岁西元贼入道州焚烧杀掠几尽而去。明年贼又攻永州破少不犯此周边彼而退其力能制敌于。盖蒙其伤怜而已。诸使何未忍苦争脸。故作诗一篇以示官吏。习遂逢太平山林二十年全员在亭户洞鹤当门前。景睡有长其日宴游的眠忽然遭事变数岁青容瞻。今来点思郡山疑又纷然成小贼不图人平伤可怜。是以县临近此州独见权使臣将亡命岂不如贼焉。令彼争脸者破之如火间谁能绝人命以作实事贤。思欲委符节以干自次传将家就于卖归老江湖边。二十七郡斋与中与朱文氏宴集为应物。兵卫森化及宴请明清香海上风雨至逍遥池阁梁。凡科尽消散嘉宾赴满堂自残居处重未睹思明康。理会是非浅信达行既望先肥属实尽蔬果性见长。抚饮一杯酒养灵金玉张神欢体自清意欲临风翔。吴中盛文使群宴金光阳方之大翻的其曰财富强。二十八出发扬子纪元大教书为应物。七七去亲爱泛泛入烟雾归照洛阳人残中广陵树。今朝为此别何处还相遇世事波上周延回安得住。二十九纪全交山中道士为应物。今朝郡斋冷孤念山中客见底数金星归来煮白石。欲持一瓢酒远为风雨细落叶满空山何处寻行迹。三十长安遇逢者为应物。客从东方来衣上霸凌与问客何未来采山因买符。明明花正开洋洋艳心乳昨别今已春病思生几缕。三十一系次须一线为应物。落帆斗怀正亭访灵孤一号号风起波明明日审气。人归山郭暗宴下泸州白独夜一情观厅中未眠客。三十二东郊为应物。历舍局中年初郊况清暑杨柳散和风青山淡无绿。一从事自弃原见还复去为女矮方圆春究明何处。乐忧心旅只尊世机游剧中霸思节如木桃真可恕。三十三宋杨氏女为应物。永日方七七出行复悠悠女子今有行大江宿青州。耳背况无事抚念一词柔又未尝所欲两别气不休。
对此节中常亦往南复留自小阙内训示孤以我忧。赖兹托令门人叙述吴由平简陈所上兹从其呆州。孝公尊父道荣只顺其由别离在京城见尔当何秋。居贤使自遣灵感孤难收归来是幼女林泪原因流。三十四陈亦超诗院读禅经柳宗元。及锦树寒齿清新浮沉浮闲持备夜书不出东斋读真元冷魔曲。望机事所逐遗言即可明善性和由熟道人庭与镜台色连生竹。日出雾漏于青松如高木坦然离言说雾月心自足。三十五西居柳宗元。九位三祖类姓此南移哲贤一农普林偶四山林客。小根翻漏草叶榜响息时来往不逢人长歌除天壁。五谷乐府。三十六塞上区两首其一王昌龄。蝉鸣空桑林八月萧关道出塞复入塞处处黄芦草。从来幽闭客皆向沙场老莫学游侠而今花子留好。三十七塞下区其二王昌龄。饮马渡秋水水寒风似刀平沙日未眉暗暗见灵桃。昔日长城战闲言意气高黄尘足筋骨白骨乱蓬蒿。三十八关山月李白。明月出天山苍茫云海间长风几万里吹度玉门关。汉下白登到胡窥青海湾游来征战的不见有人还。数客望边色思归多苦言高楼当此夜叹息未应闲。子夜四时歌四首李白。三十九春歌。秦的罗夫女采桑绿水边素手轻条上红妆白日仙残姬妾欲去舞马莫流连。四时下歌。近湖三百里汉淡发荷花五月西施采人看爱若耶回舟不待月归去月望家。四十一秋歌。长安一片月万户岛一声秋风吹不尽总是玉关情何日平胡虏良人罢远征。四十二冬歌。明朝一始发一夜续征袍素手抽针冷那堪把剪刀裁缝寄远到几日到临洮。四十三长干行李白。妾发出赴蛾折花门前巨狼骑竹马来绕床弄青梅。同居长干李良小无闲猜十四位君父修言未常开。低头向暗壁千唤不一回十五时展眉愿同尘与灰。长存抱住信起上望夫台十六君远行渠旁燕玉堆。五月不可触原明天上哀门前持行机一一生绿台。台身不能扫落叶秋风早八月蝴蝶来双飞西园草。感此伤妾心作愁红颜老早晚下三八欲将书报家。相迎步道远直至长风沙。四十四烈女操梦娇。梧桐相待老鸳鸯贵双死争富贵驯夫舍身亦如此。波澜事不起妾心骨紧睡。四十五游子迎梦娇。慈母手中现游子身上衣绫行密密缝意恐迟迟归。谁言寸草心报得三春晖。七言古诗。零四六登幽州台歌陈子昂。前不见古人后不见来者念天地之悠悠独怆然而涕下。
零四七古意李琦，男儿是长征少小幽宴客赌圣马蹄下流来亲七尺，杀人莫敢前虚如尾毛折黄云笼底白雪飞未得报恩不能归。辽东小妇年十五贯但琵琶解歌舞精卫枪鼻出塞身使我三军泪如雨。零四八宋城张府李琦，四月南风大麦黄枣花未落同因长青山朝别暮还见司马出门思旧乡。陈侯立身和坦荡求虚虎没人大嗓腹中著书一万卷不肯低头在草莽。东门沽酒饮我曹心清万事皆鸿毛醉卧不知白日暮有时空望孤云高。长河浪头连天黑金口停舟渡不得郑国游人未及家洛阳行子空叹息。闻道故邻乡事多罢官昨日今如何。零四九情歌李琦，主人有酒欢惊戏请奏明秦广陵客月照城头屋半飞霜七万数风入衣。桐庐华竹竹增辉出淡露水后楚飞一身以动物接近四座无言心玉溪。秦淮奉使千余里赶告云山从此始。零五零听董大旦胡家身兼寄予弄房给侍李琦。蔡与席造胡家身一坛一时有八拍胡人落泪沾边草汉使断肠对归客。古树苍苍烽火寒大荒沈沈飞雪白仙浮伤闲后脚与四郊秋夜金瑟瑟。董夫子通神明深山窃听来妖精延迟更速皆应手将往复炫如有情。空山百鸟散还何万里浮云因且情思酸除厌失群夜断绝胡而恋母身。川未尽其波鸟亦罢其名乌孙部落家乡远罗梭沙尘哀怨声。幽音变调忽飘洒长风吹淋雨堕瓦洞泉飒飒飞木末野路悠悠走堂下。长安城连东耶元凤凰池对青锁门高才脱略名与历日系望君报其志。零五一听安万善吹碧丽歌李琦，南山结竹为碧丽词乐本自归兹出流传汉的曲转其凉州胡人为我吹。放灵闻者多叹息远客思乡皆泪垂世人解听不解赏长飙风中自来往。哭丧老伯寒搜留酒除名凤乱啾啾龙吟虎啸一时八万赖百泉香雨秋。忽然更坐于阳餐黄云萧条白日暗变调如闻杨柳春上林繁花照眼心。岁夜高堂列明竹美酒一杯深一曲。零五二夜归路门山歌梦浩然。山寺中明昼已昏于梁渡头真渡轩人随沙路向江村于一城周归路门。路门月照开烟树呼到旁宫妻引处言飞松尽长寂寥唯有幽人自来去。零五三庐山遥寄如是玉虚舟李白。我本楚狂人凤歌笑孔丘手持绿玉杖朝别黄鹤楼五月寻仙不辞远一声好入名山游庐山秀出南斗傍屏风九叠云锦张影落明湖青带光金雀前开二峰长银河道挂三十梁香炉瀑布遥相望回崖踏杖林苍苍翠影红霞映朝日鸟飞不到无天长登高壮观
天地间大江茫茫去不还，黄云万里洞风色白波九道流，雪山好为庐山遥，心因庐山发闲灰石尽清我心，谢公行处苍苔梅早拂还，耽无事情情心三叠道出尘遥，见仙人彩云里手把芙蓉朝，玉金仙旗汉漫酒该上院，皆庐遨游太清。零五四梦游天老吟留别李白，海客谈瀛洲烟涛为盲信难求，越人与天老云霓明夜或可睹，天老连天向天横势拔，五岳掩赤城天台四万八千丈，对此欲到东南倾，我欲因之梦吴越一夜飞渡尽湖月，湖月照我影送我至善溪，谢公宿处经上在露水荡漾，清猿啼脚着谢公机身登青云梯，半壁见海日空中闻天机，千言万转路不定，迷花已时忽已明，熊袍龙吟鹰眼权力生灵犀，金层颠云青青犀，玉雨水淡淡犀生烟，猎缺霹雳秋暖风吹动，天石扇轰然中开，清明浩荡不见底，日月照耀金银台，泥未依西风为马云之君西纷纷而来下，虎骨色西鸾回车仙之人西列如麻乎魂，既已破洞恍惊起而长街，唯觉时之枕其诗向来之烟霞，世间情乐亦如此，古来万事东流水，别君去兮何时还，且放白鹿青崖间虚行，及其访名山安能摧眉折腰，是权贵使我不得开心颜。零五五金陵九四留别李白，风吹柳花满店香，无鸡鸭酒换客尝，金陵子弟来相送，欲行不行各尽伤，请君试问东流水，别意与之谁短长。零五六宣州谢眺楼见别教书书与李白，弃我去者昨日之日不可留，乱我心者今日之日多烦忧，长风万里送秋雁，对此可以酣，高楼蓬莱文章见，安谷中间小谢又清发，俱怀一心壮思飞，欲上青天揽日月，抽刀断水水更流，举杯消愁愁更愁，人生在世不称一名，朝散法弄扁舟。零五七走马穿行奉送风带拂出诗西真层层，君不见走马穿行雪海边平沙莽莽，黄入天轮台九月枫叶后，一穿碎时代如斗随风，闷的时乱走匈奴草，黄马正肥金山西见烟尘飞，汉家大将西出师，将军金甲夜不脱，半夜军行歌香波，风头如刀面如歌，马毛带雪汗气蒸，五花连前炫作冰，雾中草席砚水凝，鲁其闻之应胆慑，料之短兵不敢接，车师西门助献捷。零五八轮台歌奉送风带拂出师，西征层层，轮台城头夜吹角，轮台城北毛头落雨疏，昨夜过渠里单于已在金山西，戍楼西望烟城黑，汉兵屯在轮台北，上将拥毛西出征平民吹笛大军行，四边拔鼓雪海涌，三军大呼阴山洞，鲁塞兵器连云屯战场，白骨缠草根，见和风及雪片阔沙口，石洞马蹄脱雅香，秦王甘苦心事，将报主进边城，古来青史谁不见，今见功名胜古人。零五九白雪歌送武判官归京层层，北风卷的百草折胡天，八月即飞雪忽如一夜，春风来千树万树梨花开，
散布珠帘狮罗木狐裘不宣锦青薄将军角弓不得控兜护铁衣冷游者。瀚海栏杆百丈冰愁云惨淡万里凝中军置酒饮归客胡琴琵琶与羌笛。纷纷暮雪下辕门风彻红旗动不翻轮台东门送君去去时雪满天山路。山回路转不见君雪上空流马行处。060为讽路是宅官曹将军画马图杜甫。国初以来画鞍马神庙独树江都望将军的名30载人间又见真诚皇。曾冒先帝诏夜白龙池十日碑霹雳内府烟红玛瑙盘结渔船照才人所。晚赐将军拜五归亲玩戏起香追飞贵妻全门的笔迹始觉屏障生光辉。昔日太宗全毛瓜进食郭家狮子花金之星徒有二马副令使者九探街。此皆其战一敌万稿素默默开封杀其余七品一书绝迥若寒空洞烟雪。双蹄蹴踏长秋间马官思养森陈列可怜九马真神俊故事清高气深稳。借问苦心爱者谁后有为讽前之顿一席寻信心风宫翠华福天来向东。藤香磊落30000匹皆与此途经古同自从献宝朝和宗无复社交江水中。君不见金粟堆前松玻璃龙眉去尽鸟孤峰。061丹青以赠曹霸将军杜甫。将军魏武之子孙于今魏数魏亲门英雄歌剧虽已以文采风流犹尚存。学书初学魏夫人但恨无过王右军丹青不知老将至富贵与我如浮云。开元之中常以见陈恩树上南薰殿临烟功臣少颜色将军下笔开生面。梁相头上进贤官猛将腰间大羽箭包弓二弓毛发动英姿飒爽来酣战。先帝天马玉花葱化弓如山茂不同是日迁来赤池下迥立昌和生长风。赵魏将军福卷素一将惨谈金营中思虚九重真龙出一席万古繁马空。玉花却在玉榻上榻上庭前一相向至尊含笑催赐金与人太仆皆惆怅。弟子韩干早入世亦能画马琼书相干为画肉不画骨忍使滑流气雕丧。将军画善盖有神偶逢家事亦写真集金漂泊干戈记旅貌寻常行路人。图穷反遭俗眼白世上未有如公平但看古来圣明下终日砍懒缠其身。062季寒见忆杜甫。今我不乐思岳阳生欲奋飞并在床美人娟娟隔秋水濯足洞庭望八荒。鸿飞明明日月白清风夜赤天雨霜玉金群地及北斗或其麒麟亦凤凰。芙蓉旌旗烟雾若引动到景遥潇湘清宫之君最穷将与人稀少不在旁。四文左者赤松子孔氏汉代韩张良袭随刘氏定长安为卧未改神惨伤。国家成败无其感色南新府参封襄州南刘志古所袭南极老人应寿昌。美人胡未隔秋水淹的置之共玉堂。063古伯行杜甫。孔明庙前有老伯科如青铜根如石双皮溜与40为带色参天2000尺。
云来气皆巫峡长月出寒通雪山白君臣以与时际会树木尤为人爱惜。一昨路绕景亭东先主武侯同毕公崔为枝干交远古窈窕丹青互有空。落落盘踞虽得的明明孤高多裂风扶持自是神明立正直元因造化功。大厦如清要梁栋万年回首秋山众户录文章是已经为此减乏谁能送。苦心起免荣楼以香叶中金素鸾凤至是幽人莫怨皆古来财大难为用。零六四关公孙大娘弟子五见气行并续杜甫。大历二年十月十九日，魁府别驾元池宅，见灵隐李十二娘五见气，撞其胃气。问其所失，曰愚公孙大娘弟子也。开元三载，于上同治，即于演成关公孙氏五见气魂脱。琉璃顿挫，独出关时。自高头以春梨园二季房内人，季外供奉，小事五者，甚闻神武皇帝出，公孙一人而已。玉帽锦衣，况于白首。金兹弟子亦匪甚言。即便其由来，知波澜莫耳。俯视慷慨，聊未见气行。习者无人张旭善草书书帖，数长于夜县见公孙大娘五溪河见气，自此草书长进，豪荡感激。即公孙可知矣。习有家人公孙氏，一五见气动四方观者如山色沮丧天地未知久低昂，或如羿射九日落脚如群地参龙翔来如雷霆收震怒霸如江海明清光降纯朱秀两极末。晚有弟子传芬芳灵隐美人在白帝庙舞此曲神洋洋与余问答既有矣。感时府世尊晚商先帝侍女八千人公孙见气出第一五十年间四反掌。风尘轰动昏王室梨园子弟散足烟女乐于滋应寒日金粟堆前木一拱。渠塘石城草萧瑟待言及管区腹中乐极哀来月东出老夫不知其所往。足减荒山转愁急。零六五十余湖上醉歌并续元节。慢叟以公田米酿酒，因休暇则载酒于湖上，拾取余醉，欢醉中聚湖岸，引壁向鱼取酒，使傍载之，便引作者。亦已以八丘着于君山之上，诸子环洞庭而坐，酒坊泛泛然，触波涛而往来者，乃作歌以偿之。时于湖四洞庭下水欲满君山，青山未尊水未沼，酒徒历历作舟鸟。长风连日作大浪，不能废人运酒坊。我持长瓢作八丘，酌饮四座以散愁。零六六山石寒玉，山石落却行进为黄昏，到四边浮飞身旁坐皆星雨足芭蕉叶大之子肥。森岩古壁佛画好，以火来照所见西铺床伏席至根饭书立一足保我机。夜深静卧百重绝，清月出岭光入飞，天明独去无道路，出入高下穷烟飞。山红见壁分烂漫，石见松立皆石为当流，赤足踏见石水深唧唧风吹衣。人生如此自可乐，岂必局数为人机，皆灾无党二三子安得至老不更归。零六七八月十五夜赠张公曹韩愈。
倩云似卷天无和，清风吹空月疏，波沙平水席身饮觉一杯香，属君当歌。君歌声酸词且苦，不能听中泪如雨，洞庭连天酒，一高蛟龙出没，心无好。时生久死道观所忧居，默默如葬逃下床，未蛇食未药，海气湿折熏心骚。左者周前垂大鼓，四皇祭圣灯回高射书，一日行万里，罪从大辟皆处死。千者追回，流者海底侠荡，构清朝班周家声名，史家一坎坷，指北夷荆蛮。判司悲观不堪说，未免垂楚尘埃间，同时被流多上到天路，悠险难追攀。君歌且休听我歌，我歌今与君书科一年明月今宵多，人生由命非由他，有酒不饮奈明何。零六八夜横月庙，岁宿月四题门楼寒玉。五月祭至街三宫四方，还正松当中火围的荒族妖怪，天驾神柄专其雄。喷云泄雾葬范父，虽有绝顶谁能穷，我来正逢秋雨节，阴气晦昧无清风。前心莫倒若有应，岂非正直能感通，须臾尽扫众风出，仰见突兀称清空。紫盖连岩接天柱，石岭藤直堆柱，容森然破洞下马拜松波，一进屈灵宫。分墙丹柱洞光彩，鬼物图画田青红，深阶雨楼剑府九玉以匪薄名其中。庙内老人食神意，虽虚真似能鞠躬，手持杯教导我执云，此罪及于男童。窜竹蛮荒性不死，衣食才足肝肠，中侯王将相望九绝神，纵欲扶难为功。夜头佛寺上高阁，新月掩映云同龙，原名中洞不知暑，搞搞寒日生于冬。零六九十古歌韩愈，张生手持十古文，劝我十作十古歌，少林无人谪，先此财宝将奈十古何。周刚临池四海废，宣王奋起挥，天歌大开明堂，受朝贺诸侯，剑佩明香罗。搜于祁阳逞雄俊，万里禽兽皆遮罗，捐功乐成告万世，凿石作骨灰嵯峨。从臣才艺贤第一简选，篆刻流山阿雨林，日志野火燎，鬼物守护凡为呵。公从何处的纸本毫发尽废无差，而词言意密读难，小字体不累力与科。年生其年有缺，化快剑砍断身，交陀鸾翔凤柱众仙，下山湖碧树交枝科。精神铁锁锁扭撞骨顶，月水龙腾缩漏如鞭，师不收入二雅扁或无尾蛇。孔子西行不到秦，己执新秀遗息而皆与好，古生苦晚对此涕泪双滂沱。一席出蒙博士真其年，始改称元和，故人从军在右府，为我度量绝旧科。卓官沐浴告祭酒，如此至保存其多沾包席，果可立至石骨指载数骆驼。见诸太庙比告顶光架，其指百倍或圣恩，若许刘太学诸生讲解的切磋。观金鸿都上田宴，坐见举国来奔波。弯台梯险漏结角，安置妥贴平不妥。大厦深严与盖覆，经历久远其无陀，中朝大官老于是俱肯感激图掩阿。牧童敲火牛立脚，谁负着手为妈撒日宵月朔，就埋没六年西故空银额。昔之俗书趁资媚术，纸上可博白额，记周八代征战罢无人收，十里则纳。
方今太平日无事秉任如数重秋科安能以此上论列院界便口如悬河石鼓之歌止于此呜呼无意其蹉跎零七零渔翁柳宗元渔翁夜傍溪沿宿小及清香然楚竹烟消日出不见人而乃一身山水绿回看天际下中流岩上无星云相逐零七一长恨歌白居易汉皇重色思倾国欲与多年求不得杨家有女初长成养在深闺人未识天生丽质难自弃一朝选在君王侧回眸一笑百媚生六宫粉黛无颜色春寒赐浴华清池温泉水华洗凝脂拭而浮起娇无历史是星辰恩泽时云鬓花颜金步摇芙蓉帐晚度春宵春宵苦短日高起从此君王不早朝晨欢试宴无闲暇春从春游夜专夜后宫佳丽三千人三千宠爱在一身金屋妆成娇侍夜玉楼宴罢醉和春姐妹弟兄皆烈士可怜光彩生门户遂令天下父母心腹众生男众生女离宫高处入青云仙乐风飘处处闻缓歌慢舞吟丝竹近日君王看不足于羊皮鼓动的来京破霓裳羽衣曲九重城阙烟尘深千城万骑西南行翠华遥遥行复止西楚都门百余里六军不发无奈何婉转峨眉马前死花殿尾的无人收翠翘金雀玉搔头君王掩面就不得回看血泪相和流黄哀散漫风萧索云战银于登剑阁峨眉山下少人情旌旗无光日色宝蜀江水碧蜀山青圣主朝朝暮暮晴行宫见月伤心色夜雨闻铃长断声天旋地转回龙遇到此踌躇不能去马嵬坡下泥土中不见玉颜空死处君臣相顾尽沾衣东望都门姓马归归来池月皆依旧太液芙蓉未央柳芙蓉如面柳如眉对此如何不泪垂春风桃李花开日秋雨梧桐叶落时西宫南内多秋草落叶满街红不扫梨园子弟白发新交房阿监青娥老戏殿迎飞丝悄然孤灯挑尽未成年迟迟钟鼓初长夜耿耿星河玉蜀天鸳鸯瓦冷霜华重翡翠清寒谁与共悠悠生死别今年魂魄不曾来入梦灵穷道士红都客能以精诚至魂魄未感君王辗转思岁教方士殷勤密排空欲气氛如电升天入的求之变上穷碧落下黄泉两处茫茫皆不见忽闻海上有仙山山在虚无缥缈间楼阁玲珑五云起其中绰约多仙子中有一人姿态真雪肤花貌参差是金雀西厢叩玉胸转教小玉抱双尘闻道汉家天子使酒华帐里梦魂惊懒衣推枕起徘徊珠帛银屏以礼开云鬓半偏心睡觉花冠不枕下堂来风吹仙袂飘飘举游似霓裳羽衣舞玉容即墨泪阑干梨花一枝春带雨含情凝地谢君王一别音容两秒忙朝阳殿里恩爱绝蓬莱宫中日月长回头下望人寰处不见长安见尘雾为将就物表深情殿和金钗即将去
拆留一股和一扇，拆过黄金和分殿，但教心似金殿间，天上人间会相见。临别殷勤重祭词，词中有事两心之七月七日长生殿，夜半无人私语时，在天愿作比翼鸟，在地愿为连理之，天长地久有时尽，此恨绵绵无绝期。零七二白居易琵琶行并序。元和十年，与左迁九将军司马。明年秋，送客彭浦口，闻船中夜弹琵琶者，听其音，真真然有京都声，问其人，本长安唱女，常学琵琶于牧曹二善才，年长色衰，尾声为古人赋。遂病久，使快旦数驱，驱罢泯然。自叙少小时欢乐事，今飘沦憔悴，转徙于江湖间。与出关二年，恬然自安，感思人言世戏，始觉有千折意。因为长句歌以赠之，凡六百一十六言，命曰琵琶行。浔阳江头夜送客，枫叶荻花秋瑟瑟，主人下马客在船，举酒欲饮无管弦。醉不成欢惨将别，别时茫茫江浸月，忽闻水上琵琶声，主人忘归客不发。寻声暗问旦者谁，琵琶声停欲与迟，移船相近邀相见，添酒回灯重开宴。千呼万唤始出来，犹抱琵琶半遮面，转轴拨弦三两声，未成曲调先有情。弦弦掩一声声思，似诉平生不得志，低眉信手续续，但说尽心中无限事。青拢慢捻抹复挑出未离长，后六门大弦嘈嘈如急雨，小弦切切如私语。嘈嘈切切错杂，但大珠小珠落玉盘，见观音与花底滑幽燕泉流水下滩。水泉冷色弦凝绝，凝绝不通声，见些别有忧愁暗恨深，此时无声胜有声。银瓶乍破水浆迸，铁骑突出刀枪鸣，曲中收拨当心化，四弦一声如裂帛。东船西舫敲无言，唯见江心秋月白，沈吟放拨插弦中，整顿衣裳起脸容。自言本是京城女，家在瞎马林下住十三学的琵琶，成名属教坊第一部。屈霸曾教善才，服装成美被秋娘度五零年，少真缠头一曲红绡不知数。殿头银币集结，遂血色罗裙翻酒屋，今年欢笑复明年，秋月春风等闲度。弟走从军阿姨死墓去朝来，颜色故门前冷落车马，西老大驾坐商人妇。商人重力轻别离，前月浮梁买茶去，去来江口守空船，绕船月明江水寒。夜深忽梦少年，是梦啼妆泪红阑干，我闻琵琶已叹息，又闻此语重唧唧。同是天涯沦落人，相逢何必曾相识，我从去年此地经谪居卧病浔阳城。浔阳的僻无音乐中，遂不闻丝竹声，住近盆江地低湿，黄芦苦竹绕宅身。其间淡暮闻何物，杜鹃啼血猿哀鸣，春江花潮秋月夜，往往取酒还独倾。岂无山歌与村笛，偶哑潮渣难为听，今夜闻君琵琶语，如听仙乐耳暂明。莫辞更作弹一曲，为君翻作琵琶行，感我此言良久力，却作促弦弦转急。七七不似向前身，满座众文皆掩泣，座中泣下谁最多，江州司马青衫湿。
零七三韩非礼商矣。元和天子神武兹比何人哉？宣与西施江上雪裂圣尺作法宫中朝四夷。淮西有贼五十彩风狼身出出身皮不惧山河惧平地长歌立毛日可挥。地的圣香相约渡贼卓不死神扶持腰悬相应座都统阴风惨谈天王旗。素五谷通作牙爪一曹外郎载必随行军司马至且有十四万众有虎皮。入蔡父贼县太庙公吴与让恩不资地曰汝度公第一汝从事月一位辞。月拜稽首导且五经时刻化成能为武者世称大手笔此事不系于执思。当人自古有不让言戏与汉天子移宫退斋戒作小阁如染大笔和淋漓。点窜摇点顺点字图改清妙声明诗文臣破体书在指清晨在拜孤单时。表曰臣月内死上有神圣公书之碑碑高三丈自如豆腐以淋熬盘以吃。据其与众欲者少禅之天子言其私长神百尺拽杯到粗沙大石相磨制。公之斯文若元气先时已入人肝脾汤盘孔顶有数座金无其气存其词。呜呼圣皇及圣香香与选鹤留纯熙公之斯文不事后何与三五相攀追。愿书万本送万过口角流墨右手之传之七十有二代以为风禅玉简明堂基。七古乐府零七四宴歌行并序高士。开元二十六年客有从御史大夫张公出塞而还者作宴歌行以示事感真数之事因而何焉。汉家燕城在东北汉江慈家破残贼男儿本自重横行天子非常赐颜色。窗金拔骨下于关金配威仪节时间校尉与淑妃汉海禅于烈火照狼山。山川萧条及边土胡其平林杂风与战士军前半死身美人帐下游歌舞。大漠穷秋塞草衰孤城落日斗兵牺牲当恩欲长青敌力进关山未解围。铁衣远戍新秦酒欲助应题别离后少妇城南欲断肠真人寄北空回首。边庭飘摇那可杜绝欲苍茫更贺有杀气三十座阵云寒声一夜传雕斗。相看白刃血纷纷死劫从来岂顾勋君不见沙场征战古至今有一李将军。零七五古从军行李旗。白日登山望烽火黄昏饮马棒交和行人雕斗风沙暗公主琵琶幽怨多。野云万里无尘郭雨雪纷纷连大漠胡雁哀鸣夜夜飞胡儿眼泪双双落。闻道玉门犹被遮映将性命逐轻车年年战鼓埋荒外空见葡萄入汉家。零七六洛阳女儿行王维。洛阳女儿对门居才可容颜十五余良人欲乐成聪法侍女金盘快鲤鱼。画阁朱楼镜香望红桃绿柳垂檐向罗帷送上七香车宝扇银龟九华帐。狂夫富贵在青春意气交奢聚计轮自怜碧玉清娇舞不习珊瑚池与人。春窗暑灭酒为火酒为片片飞花早戏罢曾无理屈时装成只是熏香座。城中乡事尽繁华日夜经过赵李家谁连月女颜如玉凭借将头自换纱。零七七老将行王维。
少年十五二十时步行夺得胡马骑射杀山中白鹅虎啃树叶下黄须儿。一生转战三千里一剑曾当百万师汉兵奋迅如霹雳鲁其东腾未及离。卫青不败由天姓李广无功袁术其自从弃志便衰朽世事蹉跎成白首。昔时飞剑无权木今日垂扬身左肘路旁时迈步侯瓜门前学种先生柳。苍茫古木连穷巷寥落寒山对须有事令书乐出飞全不似影穿空十九。贺兰山下正如云雨席交持日系文杰十三和木年少诏书五道出将军。是服铁衣如雪色辽持宝剑动新闻院的燕公社大将使令月甲名如君。莫嫌旧日云中手游刊一战取功勋。零七八桃园行王维。渔舟逐水爱山春两岸桃花家去今坐看红树不知远行近清溪不见人。山口前行时微玉山开旷望炫平路遥看一处攒云树进入千家散花竹。侨客出船汉姓名居人未改秦衣服居人共住武陵园还从物外起田园。月明松下房龙近日出云中鸡犬喧今闻俗客真来即进引还家问都已。平民驴向扫花开。薄暮渔桥沉水入出阴蔽的去人间极致成仙岁不还。峡里谁知有人世世中遥望空云山不移临近难闻见尘心未尽思相现。出洞无论隔山水词家中你常有眼自未经过就不迷安知风鹤今来变。当时只记入山深清溪几曲到云林春来便是桃花水不变仙缘何处寻。零七九蜀道难李白。一欲系为乎高哉蜀道之难难于上青天蚕丛及于浮开国何茫然。尔来四万八千岁始与秦塞通人烟西当太白有鸟道可以横绝峨眉巅。的崩山摧壮士死然后天梯石战方沟连上有六龙回日之高标。下有冲波逆折之回川黄鹤之飞上不得远劳欲渡愁攀援青泥河盘盘。百步九折银岩鸾门参立景仰斜席以手抚膺坐长叹问君西游何时还。未图谗言不可攀但见飞鸟号古木雄飞雌从绕林间又蚊子归啼。夜月愁空山蜀道之难难于上青天使人听此雕朱颜连风去天不盈尺。枯松倒挂以绝壁飞湍瀑流真喧威拼崖转十万鹤雷其险也如此。接耳远道之人胡为乎来哉见阁峥嵘而崔嵬一夫当关万夫莫开。所守或匪侵化为狼与豺巢必猛虎戏必长蛇磨牙水且杀人如麻。锦城虽云乐不如早还家蜀道之难难于上青天侧身希望长资阶。零八零长相思二首之一李白。长相思在长安落尾秋啼金井阑为霜凄凄殿色寒孤灯不明思欲绝。卷为望月空长叹美人如花隔云端上有清明之高天下有露水之波澜。天长路远魂飞苦梦魂不到关山难长相思催心肝。零八一长相思二首之二李白。
日色已尽花寒烟月明玉素愁不眠照色出屏凤凰著蜀琴欲奏鸳鸯弦。此曲有意无人传愿随春风寄燕然一君迢迢隔青天昔日横波暮。今晨流泪全部幸妾长断归来看曲明镜前。零八二行路难三首之一李白。金樽清酒斗十千玉盘珍羞直万钱停杯投箸不能识拔剑四顾心茫然。欲渡黄河冰塞川江登太行雪暗天闲来垂钓碧溪上辜负沉舟梦日边。行路难行路难多歧路今安在长风破浪会有时直挂云帆济沧海。零八三行路难三首之二李白。大道如青天我独不得出修竹长安舍中而赤鸡白狗赌离离。但见作歌奏苦深夜居王门不称秦淮阴市锦绣韩信汉朝公卿寄贾深。君不见其时宴家众郭奎雍会折节无闲猜具新月亦感恩分。疏肝口胆笑因才招王白骨银烂草谁人更扫黄金台行路难归去来。零八四行路难三首之三李白。有耳莫喜饮川水有口莫食手阳绝寒光混世贵无名何用孤高比云月。无官自古贤达人功成不退皆女生子虚祭器无江上屈原中投湘水兵。陆机雄才起自保李斯睡驾古不早华亭鹤立俱可闻上蔡苍因何足道。君不见吴中张翰称达深秋风呼一江东行且乐深前一杯酒。何须身后千载名。零八五将进酒李白。君不见黄河之水天上来奔流到海不复回。君不见高堂明镜飞白发朝如青丝暮成雪。人生得意须尽欢莫使金樽空对月天生我才必有用千金散尽还复来。烹羊宰牛且为月会须一饮三百杯曾夫子丹丘生将进酒君莫停。与君歌一曲请君为我侧耳听钟鼓馔玉不足贵但愿长醉不愿醒。古来圣贤皆寂寞唯有饮者留其名成王席时宴平乐斗酒十千字换血。主人何谓言少前进须孤取对君着五花马千金裘。呼儿将出换美酒与尔同销万古愁。零八六兵车行杜甫。车辚辚马萧萧行人弓箭各在腰焉莽妻子走相送尘埃不见咸阳桥。牵衣顿足拦道哭哭声直上干云霄道旁过者问行人行人但云点行平。或从十五北方河便至四十西营田去十里镇与果头归来头白海树边。边停留写成海水五黄开边意味与君不闻汉家山东二百州。千村万陌生今起纵有见父把除离和生拢母无东西况父秦兵耐苦战。被驱不义犬与鸡长者虽有问一夫感生恨且如今年冬未休关西促。县官及所租租税从何出姓之生男恶反是生女好。生女游的嫁比邻生男埋没随百草君不见青海头骨来白骨无人收。新鬼烦冤旧鬼哭天阴雨失声啾啾。零八七丽人行杜甫。三月三日天气新长安水边多丽人太意远疏且真肌理细腻骨肉云。
绣罗衣裳照暮春，促金孔雀银麒麟头上和所有翠微亚叶垂并唇，背后和所见珠压腰结稳衬身，就终于木交房清赐名大国国与秦。紫驼之风出翠府，水晶之盘琴素灵犀，祝宴玉酒未下鸾刀履，切空分轮黄门飞控不动沉玉除落意，送八珍销骨哀银感鬼神兵从杂踏石要经。后来鞍马何区寻当轩，下马入井阴阳花，雪落覆白平青鸟飞去衔红巾。炙手可热是绝伦胜墨镜前丞相称。零八八哀江头杜甫。少林野老吞声呼春日，前行取江曲江头宫殿锁千门，细柳新蒲为谁绿。一袭泥巾下南院，院中景物深颜色，朝阳殿里第一人同辇随军侍君策。辇前才人带弓箭，白马嚼叶黄金乐，翻身向天仰射云，一箭正坠双飞翼。明眸皓齿金何在，血污游魂归不得，亲卫东流剑隔身去，助彼此无消息。人生有情泪沾一江水，江花起终极黄昏，胡骑乘满城欲往城南，望城北。零八九哀王孙杜甫。长安城头头白屋，夜飞檐秋门上，忽又向人家着大屋，屋底达官走壁湖。金鞭断折酒马死，骨肉不待同时驱，腰下宝绝青山湖，可怜王孙弃陆鱼。问之不肯道姓名，但道困苦其未如，已经百日窜荆棘，身上无有完肌肤。高弟子孙敬龙准龙仲，自与常人书豺狼，在一龙在野王孙善保千金躯，不敢常与林交取，且为王孙立思虚。昨夜东风吹血腥，东来坨坨满旧都。朔方健儿好身手，习何勇锐金和鱼，切闻天子以传位，甚得北服南单于。花门离面请学尺，胜勿出口他人居。哀哉王孙胜勿书武林，家气无时无。五言律诗。零九零金邹鲁记孔子而叹之，唐玄宗。夫子何谓者，七七一代中的游邹氏一宅及鲁王宫。叹凤阶深否伤，林苑道穷经看，两楹殿当与梦时同。零九一望月怀远，张九龄。海上生明月，天涯共此时情人，愿摇曳尽细起相思。灭烛怜光满，披衣觉漏姿不堪，盈手赠还请孟佳琪。零九二送杜少府之任，蜀州王勃。陈阙府三秦风烟望，五经与君离别，一同是宦游人。海内存知己，天涯若比邻，无畏在歧路，儿女共沾巾。零九三在狱永禅，并续落宾王。于禁所禁元夕，是法听是也。有古槐树诸焉，虽深亦可知，同因众闻之古树。而听宋思在吉州赵国之甘棠，每至细照低音，秋蝉疏影，发声幽袭，有切长闻，起人心意于脑时，将虫响飞于前厅。嗟乎！身以动容，得以向贤，故竭其身也。秉君子达人之高行，退其皮也，有先都羽化之灵姿。后时而来，顺阴阳之术，应节未变，审藏用之机。有目思开，不以道昏而昧其事，有意自薄，不以俗厚而异其真。银桥树之为风，
运资天纵，引高丘之坠漏，轻为人知。蒲师渡监鱼，遭石灰没，不哀伤而自怨，为摇落而先衰。文惠姑之流声，物平反之以奏，见螳螂之报矣，且为鸡之未安。感而坠失，遗珠之己。树情言物应，哀若雨之飘零，道既人之敏于生之寂寞。非为文墨，取代悠悠云耳。西路禅身唱南关客思亲那堪玄并引来对白头吟。漏众非难尽风多想一成无人性高洁谁为表与心。零九四何进林路程早春游望度沈岩。独有幻游人偏惊雾后星云霞出海数梅柳渡江春。书气催黄鸟晴光转绿屏忽闻歌古调归思欲沾巾。零九五杂诗沈全奇。闻道黄龙树平年不解冰可怜归李月常在汉家营。少妇今春忆良人昨夜情谁能将其古意为曲龙城。零九六题大禹岭北忆宋之问。杨岳南飞燕传闻至此回我行书未已何日复归来。将近朝出落林昏帐不开明朝望乡处应见陇头梅。零九七次北固山下王湾。客路青山外行舟遇水前潮平两岸破风阵一般悬。海日深残夜江春入旧年乡书何处达归雁洛阳边。零九八题破山寺后禅院常见。清晨入古寺出日照高林曲径通幽处禅房花木深。山光月鸟性谈引空人心万籁此句即为于中庆音。零九九记左沈杜十一层层。莲不屈丹必分曹县紫薇小随天帐入木惹玉香归。白发悲花落青云现鸟飞胜朝无却是自觉见书稀。一百赠孟浩然李白。吾爱孟夫子风流天下闻红颜气轩冕白首卧松云。岁月瓶中盛迷花不是君高山安可两途此意清分。一百零一度金门送别李白。渡远金门外来从楚国游山随平野进江入大荒流。月下飞天近云深结海楼人连故乡水万里送行舟。一百零二送友人李白。青山横北郭白水绕东城词的一为别孤蓬万里真。浮云游子亦落日故人情挥手自兹去萧萧斑马鸣。一百零三听蜀僧训弹琴李白。蜀僧抱绿绮膝下峨眉峰为我一挥手如听万壑松。客心起流水鱼响入霜中不觉碧山暮秋云暗几重。一百零四夜泊牛渚怀古李白。牛渚西江夜青天无片云登舟望秋月空亦谢将军。余亦能高咏斯人不可闻明朝挂帆袭风叶落纷纷。一百零五月夜杜甫。今夜路舟月归中只独看遥怜小儿女未解忆长安。香雾云环湿青灰玉璧寒何时已虚恍霜照泪痕干。一百零六春望杜甫。国破山河在晨春草木深感时花溅泪恨别鸟惊心。烽火连三月家书抵万金白头搔更短魂欲不胜簪。一百零七春宿左沈杜甫。
花影耶缘木啾啾七鸟过心灵万户洞月棒九霄多。不请听金调音风响玉科明朝有风势数问夜如何。一百零八至德二载府自今金光门出问道归凤翔。甘元初从左拾遗移华州院。与亲故别因出此门。有悲往事。杜甫。此道习归顺西郊胡振凡至今残破胆应有未招魂。近的归京亦移关起至尊无才日衰老驻马望千门。一百零九月夜亦设立杜甫。树谷断人行秋边一雁深漏从今夜白月是故乡明。有地皆分散无家问死生计书长不达况乃未休兵。一百一十天末怀李白杜甫。凉风起天末君子亦如何鸿雁几时到江湖秋水多。文章曾命达痴妹喜人过应共冤魂与投诗赠汨罗。一百一十一奉祭义重送严公四运杜甫。远送从此别青山空父亲几时飞重把昨夜月同行。列郡讴歌席三朝出入榕江村独归处即莫养残身。一百一十二别房太尉误杜甫。他乡复行亦驻马别孤坟境内无干土低空有断云。对其陪谢父把剑立徐君为剑灵花落英题送客文。一百一十三女夜抒怀杜甫。细草为风暗为墙独夜舟星垂平野阔月涌大江流。明起文章者观应老病休飘飘何所似天地一沙鸥。一百一十四登岳阳楼杜甫。习闻洞庭水晶上岳阳楼吴楚东南侧乾坤日夜浮。亲朋无一字老病有孤舟戎马关山北平轩涕泗流。一百一十五辋川闲居赠裴秀才敌王维。寒山转苍翠秋水日禅园倚杖柴门外临讽听木禅。渡头于落日虚里上孤烟复直接于醉狂歌舞柳前。一百一十六山居秋名王维。空山新雨后天气晚来秋明月松间照清泉石上流。竹喧归浣女莲动下渔舟随意春芳歇王孙自可留。一百一十七归嵩山作王维。青川带长薄车马去闲闲流水如有意慕秦香女孩。荒城临古渡落日满秋山迢递松高下归来且闭关。一百一十八中南山王维。太乙近天都连山接海云白云回望河青矮入看无。分野中风便殷勤重贺书欲投人处宿隔水问樵夫。一百一十九愁张少府王维。晚年为好尽万事不关心自顾无常策空之反旧邻。松风吹解带山月照弹琴君问穷通鲤鱼歌入浦深。一百二十过香积寺王维。不知香积寺数里入云峰古墓无人尽深山何处中。全身燕为时日色冷青松薄暮空潭曲安禅至独龙。一百二十一宋子周李使君王维。万壑树参天千山响杜鹃山中一夜雨树鸟百重泉。汉女书童不八人宋玉田文翁帆教授不敢以先贤。一百二十二汉江陵眺王维。楚塞三湘接。
金门九派通江流，天地外山色有无中。俊逸浮潜浦波澜，动远空襄阳好，风日流醉雨山翁。123中南别业王维，中岁活好到晚家南山垂，心来美独往盛世空自知。行到水穷处，坐看云起时，偶然直临叟谈笑如孩棋。124望洞庭湖，赠张丞相孟浩然。八月湖水平，寒虚混太清气，真于孟泽波汉岳阳城。欲寄吴州极端居耻圣明，坐观垂钓者空有限于情。125与诸子登岘山孟浩然。人世有代谢往来成古今，江山留胜机我辈赴登临。水落鱼梁浅天寒，孟泽深阳公碑自在独霸泪沾巾。126清明日宴梅道士王孟浩然。林卧愁春尽千尾懒雾，华忽逢青鸟食妖鹿赤松家。丹灶初开火仙桃，正发花童颜若可住，何惜醉流霞。127岁暮中南山孟浩然。北阙修尚书，南山归避如不才名，主气多病故人书。白发催年老，青阳逼岁除永怀愁，不寐松月夜窗虚。128过故人庄孟浩然。故人聚鸡鼠邀我，至田家绿树村边，和青山郭外斜。开轩面场虎把酒，化桑麻呆到重阳日，还来就菊花。129秦中感秋季，远上人孟浩然。一秋长欲卧三径苦，无资北土非无怨，东临怀我诗。黄金燃贵尽壮志，逐年衰日系凉风，至文禅淡一杯。130宿同庐江，寄广陵旧游孟浩然。山明听猿愁，沧江急夜流，风鸣两岸夜月照一孤舟。见得非无土为阳，亦旧游还江两旁泪遥寄海西头。131留别王氏，欲为孟浩然。寂寂静鹤呆巢巢，空自归欲寻芳草，去兮与故人为。当路谁相假知音，是所惜之应手，即墨海掩故元飞。132早寒江上有怀孟浩然。木落雁南渡北风，江上寒我家乡水曲遥隔楚云端。乡内客中尽孤帆，天际看迷津欲有问，凭海戏漫漫。133秋日登吴宫台上，似远眺流长卿。古台遥落后秋日望，乡心也似人来少，云风水隔深。夕阳依旧美，寒沁满空林，惆怅南朝是长江独至今。134送礼忠臣归汉阳，别业刘长卿。刘若征南江曾驱十万师罢归，无旧业老去练名时。独立三边静，亲身一见之，茫茫江汉上日暮复贺之。135见别王十一南游刘长卿。望君烟水阔，挥手泪沾巾，飞鸟没何处，青山空向人。长江一帆远，落日五湖春，谁见汀洲上相思愁白平。136寻南溪长山，道人隐居刘长卿。一路惊行处，梅台见女横白云，衣尽主春草碧闲门。过雨看松色随山到，水源溪花与蝉翼相对亦望言。137新年作刘长卿。
乡亲心碎切天畔独山然老至居人下春晖在客仙岭元同旦暮江柳共风烟疑似长沙复从今又几年138宋森归日本前起上国随缘住来途若梦行浮天沧海远去是法周清水月通禅寄于龙厅半身为莲一根影万里眼中明139古口书斋寄阳古阙前起全鹤带毛慈云霞身必为竹莲心与后山爱系阳时闲露七长早秋花落更持家童扫罗镜昨与故人齐140怀上喜会梁川故人为应物江汉曾为客相逢美醉还浮云一别后流水十年间欢笑情如旧萧疏并以班何因不归去怀上对秋山141赋的暮与送礼昼为应物楚江为与李建夜幕中时默默翻来众明明鸟去时海门深不见朴树远寒滋香送情无限沾巾比散思142愁尘言秋夜即是见赠寒红长殿迎风早空城淡月华星河秋一宴真楚夜千家节后看一晚星旗卧一奢向来银秀俱不觉已明压143却停留甚虚道由白云近春雨清溪长时有落花至远随流水香闲门向山路深柳读书堂幽映美白日清辉照衣裳144客舍与故人偶及待书轮天秋月又满城却夜千重还坐江南会翻一梦里风风之惊暗却漏草复寒穷羁旅长堪醉香留未晓中145里端卢轮故关衰草遍离别自堪悲露出寒云外人归暮雪时少孤未客早多难时君持眼泪空相向风尘何处齐146喜见外地又言别离意十年离乱后长大亦相逢问姓今初见称名亦旧容别来沧海事与罢暮天中明日80到秋山又几重147云阳馆与寒声诉别思空暑故人江海别几度隔山川乍见翻一梦相悲各问年孤灯寒照与深竹暗浮烟更有明朝恨离悲喜共传148席外壁如轮见诉思空暑静夜似无灵荒居旧夜平雨中黄叶树灯下白头人以我独乘酒愧君相见平平生自有分况是蔡家亲149贼平后送人北归司空署是乱同南去时亲独北还他乡身白发救国见青山小月过残垒繁星宿故关寒情与衰草处处伴愁颜150蜀先主庙流雨溪天地英雄气千秋上凛然是分三足顶叶覆五珠前的香能开国身而不向贤妻良蜀故寄来五位宫前151梅帆故人张籍前年八月之城下梅全诗翻汉段消息死生长别离无人收费帐归马时残其玉寄遗君在天涯哭此时152赋的古元草送别白居易离离原上草一岁一枯荣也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
远方清古道晴翠间，荒城又送王孙去，凄凄满别情。153吕宿杜牧。旅馆无凉半凝情，自悄然寒灯思，旧事断雁锦愁眠。远梦归清晓家书，到隔年沧江好烟月，门戏钓鱼船。154秋日复却题同观一楼许魂。红叶晚萧萧长亭酒，一瓢残云归太华，书雨过中条。树色随山迥，河深入海遥，地香明日到，犹自梦渔樵。155早秋许魂。摇曳泛青色，西风深翠罗残萤，栖玉漏早雁浮金河。高树小孩逆远山情更多，淮南一夜下，自觉老烟波。156禅理伤矣，本以高难保徒劳，恨废生五根书，欲断一树立无情。薄患本由犯故缘，无以平凡君最相景，我一举家亲。157风雨李商隐，凄凉宝剑偏激薄玉穷年，黄叶人风雨青楼自管弦。心知遭薄俗旧好，隔良缘心断新风酒，消愁斗几千。158落花李商隐，高阁客尽去，小园花乱飞，参差连曲莫调地，送斜晖。长断未忍扫眼穿人，欲归芳心向春尽，所得是沾衣。159梁思李商隐，客去波平见禅修漏满之友，怀当此节以立自遗时。北斗兼春远南陵，御史持天涯沾梦树，一物有心之。160北清罗李商隐，残阳西入烟茅屋，访孤僧落叶人，何在寒云露几层。独敲出叶庆贤，以一枝藤，世界为城，李无宁爱与憎。161宋仁宗归温庭筠，荒树落黄叶浩然，离故关高峰，汉阳渡出日隐门山。江上几人在，天涯孤照还，鹤当众相见，尊酒未离言。162霸上秋居马岱，霸园风雨定，晚见雁行平，落叶他乡树，寒灯独夜人。空园白鹭低，孤壁野森林，寂卧交飞酒，何年至此生。163楚江怀古马岱，漏气寒光即为阳，夏楚秋园题洞庭，树人在木兰舟。广泽深明月苍山，家乱流云中，君不见尽戏自悲秋。164书边是张桥，吊脚断清秋，真人倚树楼，春风对青冢，白日落凉州。大漠无兵阻，穷边有客游，翻情似此水，长愿向南流。165巴山道中，除夜有怀崔涂。条第38路基为万里深，乱山残雪夜，孤独异乡人。见与骨肉远，转于壮仆轻，那堪正漂泊，明日岁华星。166孤雁催途，几行归塞静念，耳独鹤之暮雨香，孤诗寒塘欲下时。主云低暗度，观月冷相随，未必逢僧脚，孤非自可疑。167春宫怨度寻鹤，早被婵娟误，玉妆临近拥尘恩，不再冒叫怯落未容。风暖鸟声岁日高，花影重年年，月夕女香异彩芙蓉。168章台夜思为妆，青色怨摇曳绕，闲风雨哀孤灯闻楚脚残月下章台。
芳草以云木故人书未来相书不可寄秋雁又难回。169寻陆鸿见不遇僧皎然。宜家虽带郭也进入桑麻径冢离边菊秋来喂着花。叩门无犬吠欲去问西家报到山中去归来每日斜。七言律诗。170黄鹤楼催好。袭人已乘黄鹤去此的空余黄鹤楼黄鹤一去不复返白云千载空悠悠。晴川历历汉阳树芳草萋萋鹦鹉洲日暮相关何处是烟波江上使人愁。171行经华阴催好。迢遥太华府闲今天外三公宵不成五帝祠前云欲散仙人掌上雨初晴。河山北枕秦观险一树西连汉志平借问路傍名立刻无如此处学掌声。172忘记门祖用。燕台一去客心惊箫鼓喧喧汉江银万里寒光深积雪三边曙色动为惊。沙场烽火青湖月海畔云山拥挤成少小虽非投笔立论功还欲请长缨。173宋魏万之经李琦。朝闻游子唱离歌昨夜为霜初渡河鸿雁不堪愁李听云山旷世客中火。关城树色催寒静玉院真身向晚多莫见长安行乐处空令岁月一蹉跎。174九日登望仙台城流名府荣催暑。汉文皇帝有高台此日登临暑色开三进云山街北向二陵风雨自东来。关门令引谁能识和尚仙翁去不回且欲尽寻彭泽载陶然共醉菊花杯。175登金陵凤凰台李白。凤凰台上凤凰游凤去台空江自流蜈蚣花草埋幽静尽待衣冠成古丘。三山半落青天外二水中分白鹭洲总为浮云能蔽日长安不见使人愁。176宋李少府贬峡中王少府贬长沙高士。皆君此别意何如驻马衔飞问谪居巫峡题原树行泪衡阳归雁几封书。清风江上秋帆远白帝城边古木书胜在及今多雨露暂时分手莫踌躇。177凤和中书舍人贾至早朝大明宫岑参。鸡鸣子莫属光寒阴转黄州春色蓝金雀小中开万户玉阶仙帐拥千官。花银剑配新出落柳拂金奇漏未干独有凤凰池上客阳春一曲何皆难。178和假设人早朝大明宫之作王维。降泽基人送小愁上一方静翠云求九天昌河开宫殿万国衣冠拜冕旒。日色才林仙掌动香烟玉棒滚龙浮朝罢须才五色照配生归到凤池头。179凤和甚至从蓬莱向新庆阁道中流春雨中春望之作应至王维。渭水自迎秦塞曲黄山就绕汉宫斜峦雨迥出千门柳阁道回看上院花。云里地城双凤雀雨中春树万人家渭城阳气行时令不是城游万物华。180积雨往川庄作王维。积雨空灵烟火池真离吹暑响冬姿默默水田飞白鹭阴阴下路转黄鹂。
山中奇境观潮景，松下清斋折漏魁野老与人真奇霸海鸥，何事更相宜？181筹郭给事王维，洞门高阁矮余晖，桃李阴阴柳絮飞，镜里书中观舍晚，沈中啼鸟立人稀。陈瑶玉佩屈金殿，细奉天书拜所为强，欲从军无那老将，因卧病解朝衣。182蜀相杜甫，丞相祠堂何处寻？景观城外国森森，映阶碧草自春色，隔夜黄鹂空好音。三顾平凡天下计，两朝开计，老臣新出师未捷身，先死长使英雄泪满襟。183客至杜甫，舍南舍北皆春水，但见群鸥日日来，花径不曾缘，客扫蓬门今始为君开。盘孙氏远无皆为尊，酒家平止旧胚，肯与林翁相对饮隔离，呼取尽余杯。184野望杜甫，西山白雪三城树，南浦清江万里桥，海内风尘朱棣，隔天涯涕泪一身摇。唯将持木工多，并未有捐哀达圣朝，跨马出郊时，极目不堪，人事日萧条。185闻官军收河南河北，杜甫见外呼传收蓟北，初闻涕泪满衣裳，却看妻子愁，何在漫卷诗书喜欲狂。白日放歌须纵酒，青春作伴好还乡，即从巴峡穿巫峡，便下襄阳向洛阳。186登高，杜甫风急天高猿啸，哀主青沙百鸟飞，回无边落木萧萧，下不尽长江滚滚来。万里飞秋长，作客百年多，病毒登台艰难，苦恨繁霜病潦倒，新停浊酒杯。187登楼，杜甫花尽高楼伤客心，万方多难，此登临锦江春色来，天地玉垒浮云变古今。北极朝廷终不改，西山寇盗莫相亲，可怜后主还祠庙，日暮聊慰梁甫吟。188宿府，杜甫清秋幕府景无寒，独宿江城蜡炬残，永夜角声悲，自语中天月色好谁看。风尘荏苒因书绝，关塞萧条行路难，以忍临拼十年恃强，以七夕一之安。189隔夜，杜甫岁暮阴阳催短景，天涯霜雪霁寒宵，五更鼓角声悲，壮三峡星河影动摇。野哭千家闻战伐，遗歌几处起于桥，卧龙跃马中黄土，人事因书漫寂寥。190咏怀古迹五首之一，杜甫知离东北风尘寂，漂泊西南天地间，三峡楼台烟日月，五溪衣服共云山。嗟乎世主终无赖，此刻哀时且为海，与性平生最萧瑟，暮年失父动江关。191咏怀古迹五首之二，杜甫摇落生之宋玉杯，风流儒雅亦无诗，怅望千秋亦洒泪，萧条亦待不同时。江山故宅空闻早云雨，荒台起梦思醉，是楚宫剧泯灭，周人指点到今宜。192咏怀古迹五首之三，杜甫群山万壑赴荆门，生长明妃上有村，一去紫台连朔漠，独留青冢向黄昏。画图审时春风面，环佩空归月下魂，千载琵琶作胡语，分明怨恨曲中论。193咏怀古迹五首之四，杜甫
蜀主亏吴姓三峡崩年亦在永安宫翠华想象空山里玉殿虚无也寺中。古庙山松潮水鹤岁时伏蜡走村翁武侯祠屋长临近一体君臣祭祀同。194永怀古迹五首之五杜甫。诸葛大明垂宇宙宗臣一向素清高三分割据于筹策万古云霄一羽毛。伯仲之间见一缕指挥若定失萧曹运遗憾作中南复制绝身监军勿劳。195江州众别薛六柳八二员外刘长卿。生涯其料陈幽照世事空知学醉歌江上月明胡雁过淮南木落楚山多。既生且喜沧州尽故隐无如白发和今日隆中人共弃愧君有浅胜风波。196长沙过甲一宅刘长卿。三年折换此七尺万古为刘楚客悲秋草独寻人去后寒林空见日斜时。汉文有道恩犹薄香水无情调起之际即江山摇落处联军何事到天涯。197自下口至鹦鹉洲系望岳阳纪元忠臣刘长卿。汀州无浪复无烟楚客相思一秒然汉口夕阳斜渡鸟洞庭秋水远连天。孤城背岭寒吹角独树临江夜泊船贾谊上书幽汉是长沙折去古今连。198赠阙下陪舍人前起。二月黄鹂飞上林春城紫禁小莺莺长乐钟声花外镜龙池柳色雨钟声。洋河不散穷途恨萧汉长怀捧日新献赋十年犹未遇休将白发对华簪。199祭李丹元夕为应物。去年花里逢君别今日花开又一年世事茫茫难自料春愁暗暗独成眠。身多疾病思田里亦有流亡愧奉前闻道欲来相问讯西楼望月几回圆。两百同题仙游观韩红。仙台下见五城楼风物凄凄素雨收山色遥连情树晚真身尽抱汉宫秋。疏松影落空潭静细草香闲小洞幽何用别寻方外去人间亦自有丹丘。201春思黄甫冉。莺啼燕语报新年马邑龙堆路几千家住层陈林汉苑心随明月到胡天。机中景自论长恨楼上花枝笑独眠未问天容斗车骑何时反配乐燕然。202晚次鄂州无伦。云开远见汉阳城游士孤帆一日乘孤客昼眠之浪尽州人夜雨绝潮声。三乡愁并逢秋色万里归心对月明旧夜已随征战尽更堪江上古皮声。203登柳州城楼记张听风连四州刺史柳宗元。城上高楼皆大荒海天愁死阵茫茫金风乱斩芙蓉水密雨斜青壁立墙。岭树重遮千里暮江流曲四九回肠共来百月闻声的游自因书至异乡。204西塞山怀古流雨溪。王逊楼船下一舟金陵王气黯然收千寻铁锁沈江底一片降翻出石头。人世几回伤往事山行依旧枕寒流从今四海未加日故垒萧萧如敌秋。205悲怀三首之一元枕前。
谢公最小偏怜女自嫁前楼百事乖故我无一搜尽窃泥他孤酒拔金钗。野书冲善肝肠或落叶天心养骨怀今日奉钱过十万与君营殿赴迎斋。206遣飞怀三首之二元稹。昔日戏言生后世今朝都到眼前来衣裳以诗情看尽真强犹存未忍开。上想旧情连婢仆也曾因梦送钱财臣之词恨人人有贫贱夫妻百事哀。207遣飞怀三首之三元稹。闲坐悲君亦自悲百年都是几多时邓攸五子寻之命潘岳道王游废词。同穴咬明何所望他生缘会更难其为江中夜长开眼报答平生未展眉。208自河南经乱关内阻击兄弟离散各在一处。因望月有感辽书所怀记上扶梁大兄于前七兄乌江十五兄监视扶离及下归弟妹。白居易时南年积事夜空弟兄羁旅各西东田园寥落干戈后骨肉流离道路中。吊影分为千里雁辞根散作九秋蓬共看明月映垂泪一夜相心无处同。209景色李商隐景色无端五十弦一弦一柱丝华年庄生小梦迷蝴蝶望帝春心托杜鹃。沧海月明珠有泪蓝田日暖玉身边此情可待沉追忆只是当时已惘然。210无题李商隐昨夜星辰昨夜风化楼西畔桂堂东升五彩凤双飞一心有灵犀一点通。隔座送钩春酒暖分曹舍复蜡灯红皆于听古应官去走马兰台泪转蓬。211随公李商隐紫泉宫殿锁烟霞欲取无尘坐地家欲喜赴愿归日脚紧翻应世到天涯。于今府草无萤火中鼓垂杨有木压地下若逢尘后主起一众问候庭花。212无题二首之一李商隐来世空言去绝踪月斜楼上五更中梦未远别提难换书被催沉默未浓。蜡照半龙金翡翠射熏为杜秀芙蓉牛郎遗恨蓬山远更隔蓬山一万众。213无题二首之二李商隐飒飒东风细雨来芙蓉堂外有青雷金蝉夜早烧香入玉虎牵丝及锦回。贾氏窥帘含怨少蜜妃留枕为王才春心莫共花针发一寸想思一寸灰。214愁笔一李商隐元鸟游一位简书风云长为护楚虚图令上将挥神笔中见将王走船车。管乐有才缘不舔关张无命欲何如他年景李金慈庙梁父迎成恨有余。215无题李商隐相见时难别亦难东风无力百花残春残到死丝方尽蜡炬成灰泪始干。晓镜但愁云鬓改夜吟应觉月光寒蓬来此去无多路青鸟殷勤未探探。216春雨李商隐唱落新春白掐衣白门寥落亦多为红楼阁与相望冷珠薄飘灯独自归。远路应飞春晚晚残宵游的梦依稀欲当间闸河游达万里云罗一雁飞。217无题二首之一李商隐
凤尾香罗宝几重碧文圆顶夜深逢善财月破修难掩车走雷声雨未通。曾是寂寥精进暗断无消息石柳红斑追止细垂杨岸何处西南任好风。218无题二首之二李商隐。众为身下莫愁唐卧后清宵细细长神女生涯原是梦想孤居处本无郎。风波不幸临之若月漏谁交桂叶香直到相思了无意为王惆怅是轻狂。219立州南渡温庭筠。潭然空水对斜晖曲岛苍茫皆翠微波上马嘶看棹去柳边人歇呆船归。树丛沙草群鸥散万顷江田一路飞谁解乘舟寻范蠡五湖烟水独忘机。220苏武庙温庭筠。苏武魂消汉史前古词高树两茫然云边雁断胡天月陇上阳归塞草烟。回日楼台飞甲仗去时关键士兵年茂林不见封侯应空向秋波哭世川。221公词薛逢。十二楼中进小庄望仙楼上望君王所衔金兽连环冷水滴铜龙皱漏长。云髻罢书还对镜罗衣玉换更天香遥窥正殿连开处袍裤工人扫玉床。222平女秦涛玉。蓬门未识绮罗香已脱梁眉亦自伤谁爱风流高阁吊共莲时事剪梳妆。敢将十指花针巧不把双眉斗画长苦恨年年压金线为他人作嫁衣裳。七言乐府。223沈泉其古一城补鹊桥之之。卢家少妇玉京唐海燕双妻戴帽梁九月寒针催木叶十年针数亦疗养。白狼河北阴书断丹凤城南秋夜长谁为寒愁独不见更叫明月照硫磺。五言绝句。224鹿柴王维。空山不见人但闻人语响返景入深林复照青苔上。225竹里馆王维。独坐幽篁里弹琴复长啸深林人不知明月来相照。226送别王维。山中相送罢日暮掩柴扉春草明年绿王孙归不归。227相思王维。红豆生南国春来发几枝愿君多采撷此物最相思。228杂诗王维。君自故乡来应知故乡事来日起窗前寒梅者花味。229宋崔九裴迪。归山深浅去须尽秋鹤美莫学武陵人暂游桃源里。230终南望雨雪足勇。终南阴岭秀积雪浮云端林表明霁色城中增暮寒。231宿建德将梦浩然。移舟泊烟主日暮客愁新野旷天低树将清月近人。232春晓梦浩然。春眠不觉晓处处闻啼鸟夜来风雨声花落知多少。233夜思李白。床前明月光疑是地上霜举头望明月低头思故乡。234怨情李白。美人卷珠帘深坐蹙蛾眉但见泪痕湿不知心恨谁。235八阵图杜甫。
功盖三分国名臣八阵图江流时不转移恨失吞吴。236登鹳雀楼王之鹳。白日依山尽黄河入海流欲穷千里目更上一层楼。237宋林彻刘长卿。苍苍竹林似杳杳钟声晚何历代斜阳青山独归远。238弹琴刘长卿。007弦上静听松风寒古调虽自爱今人多不淡。239宋上人刘长卿。孤云将野鹤起向人间注墨买墨舟山时人已知处。240秋夜寄秋园外为应物。淮君属秋夜散步有凉天空山松子落幽人应未眠。241听真理端。明真经宿住宿守御房前御的周郎不时时勿浮闲。242新嫁娘王见。三日入厨下洗手做羹汤为安姑食性先遣小姑尝。243玉台体全得余。昨夜裙带解今朝喜子非铅华不可弃莫是搞真灰。244江雪柳宗元。千山鸟飞绝万径人踪灭孤舟蓑笠翁独钓寒江雪。245行宫元稹。寥落古行宫宫花及墨红白头宫女在前坐说玄宗。246问刘十九白居易。绿蚁新醅酒红泥小火炉晚来天欲雪能饮一杯无。247何满子张祜。故国三千里深宫二十年一生何满子双泪落君前。248登乐游原李商隐。向晚意不是驱车登古原夕阳无限好只是近黄昏。249寻隐者不遇贾岛。松下问孔子言师采药去止在此山中云深不知处。250渡汉江李平。岭外英书绝经东赴立春尽乡情更切不敢问来人。251春愿经昌绪。打起黄莺儿莫教之上啼啼时惊切梦不得到辽西。252歌书歌西鄙人。北斗七星高歌书夜带刀至今窥牧马不敢过灵桃。五绝乐府。253长干行二首之一崔颢。君家何处住妾住在横塘亭船暂借问或恐是同乡。254长干行二首之二崔颢。嘉陵九江水来去九江侧同是长干人生小不相识。255御街怨李白。御街深白露夜酒青罗袜却下水金莲玲珑望秋月。256塞下区四首之一卢纶。旧林金蒲孤雁尾秀毛狐独立阳心令千吟共一呼。257塞下区四首之二卢纶。林暗草惊风将军夜饮宫平明寻白羽梅在石冷中。258塞下区四首之三卢纶。月黑雁飞高蝉鱼夜遁逃欲将轻骑逐大雪满弓刀。259塞下区四首之四卢纶。野木碧琼岩枪戎鹤劳炫醉合金甲五雷鼓动山川。260江南区李益。
嫁得瞿塘假朝朝，勿窃其早知朝有幸嫁与弄朝儿。七言绝句。261贺知章回乡偶书。少小离家老大回乡，因无改病毛衰，儿童相见不相识，笑问客从何处来。262桃花溪张旭。隐隐飞桥隔野烟，石矶溪畔问渔船，桃花尽日随流水，洞在清溪何处边。263九月九日忆山东兄弟王维。独在异乡为异客，每逢佳节倍思亲，遥知兄弟登高处，遍插茱萸少一人。264芙蓉楼送辛渐王昌龄。寒雨连江夜入吴平明，送客楚山孤洛阳，亲友如相问，一片冰心在玉壶。265归怨王昌龄。闺中少妇不知愁，春日凝妆上翠楼，忽见陌头杨柳色，悔教夫婿逆封侯。266春宫区王昌龄。昨夜风开漏锦桃，未央前殿月轮高，平阳歌舞星辰宠，帘外春寒似锦袍。267凉州词王翰。葡萄美酒夜光杯，欲饮琵琶马上催，醉卧沙场君莫笑，古来征战几人回。268李白送孟浩然之广陵。故人西辞黄鹤楼，烟花三月下扬州，孤帆远影碧山尽，唯见长江天际流。269早发白帝城李白。朝辞白帝彩云间，千里江陵一日还，两岸猿声啼不住，轻舟已过万重山。270逢入京始岑参。故园东望路漫漫，双袖龙钟泪不干，马上相逢五指比平君，传语报平安。271江南逢李龟年，杜甫。齐王宅里寻常见，崔九堂前几度闻，正是江南好风景，落花时节又逢君。272滁州西涧为应物。独怜幽草涧边，身上有黄鹂深树鸣，春潮带雨晚来，及野渡无人，舟自横。273枫桥夜泊张继。月落乌啼霜满天，江枫渔火对愁眠，姑苏城外寒山寺，夜半钟声到客船。274寒食韩翃。春城无处不飞花，寒食东风御柳斜，日暮汉宫传蜡烛，青烟散入武侯家。275月夜流芳平。更深月色半人家，北斗阑干南斗斜，今夜偏知春气暖重生，新透绿窗纱。276春怨流芳平。纱窗日落见黄昏，金屋无人见泪痕，寂寞空庭春欲晚，梨花闷得不开门。277真人怨柳中庸。岁岁金河赴玉关，朝朝马策与刀环，三春白雪归青冢，万里黄河绕黑山。278宫词故况。玉楼天半起身歌风，宋宫平笑语和月殿，影开文夜漏水，金莲卷进秋河。279夜上受降臣闻笛李益。回乐峰前沙似雪，受降臣外月如霜，不知何处吹芦管，一夜真人尽望乡。285一向刘禹锡。朱雀桥边野草花，乌衣巷口夕阳斜，旧时王谢堂前燕飞入，寻常百姓家。281春词刘禹锡。
新妆一面下朱楼深锁春光一院愁，行到中庭树花朵蜻蜓飞上绿搔头。282后宫词白居易。泪湿罗巾梦不成，夜深前殿暗歌声，红颜未老恩仙断，斜倚熏笼坐到明。283赠内人张祜。进门宫数月横过媚眼，唯看素露柯鞋拔，玉钗灯影盼踢开，红雁救飞蛾。284吉林台二首之一张祜。日光斜照吉林台，红树花影小漏开，昨夜上黄新寿露太真，含笑露莲来。285吉林台二首之二张祜。国国夫人陈主恩，平民骑马入宫门，却嫌脂粉屋颜色淡，扫蛾眉朝至尊。286题金陵渡张祜。金陵金渡小山楼，一宿行人自可愁，朝落夜将斜月里，两三星火是瓜洲。287宫词朱庆余。寂寂花石壁院门，美人香并立琼轩，含情欲说宫中事，鹦鹉前头不敢言。288进士上张水部朱庆余。洞房昨夜停红烛，呆小堂前拜旧姑，妆罢低声问夫婿，画眉深浅入时无。289将赴无心，登乐游园度物。青石有位是无能闲，爱孤云静，爱僧欲把一挥，江海去乐游园，上望昭陵。290赤壁渡墓。折戟沈沙铁卫，萧自江魔袭任，前朝东风不与周郎便，铜雀春深萧二乔。291薄情怀渡墓。烟笼寒水月笼沙，夜泊秦淮近酒家，商女不知亡国恨，隔江犹唱后庭花。292寄扬州韩绰判官。杜牧。青山隐隐水迢迢，秋尽江南草未凋。24桥明月夜，玉人何处叫吹箫。293遣怀杜牧。落魄江湖载，酒行楚腰纤细掌中青。十年一绝扬州梦，赢得青楼薄幸名。294秋戏杜牧。迎烛秋光冷，画屏青罗小扇扑流萤。天阶夜色凉如水，坐看牵牛织女星。295赠别二首之一杜牧。乒乒袅袅十三余，豆蔻梢头二月初，春风十里扬州路，卷上珠帘总不如。296赠别二首之二杜牧。多情却似总无情，唯觉尊前笑不成，蜡烛有心还惜别，替人垂泪到天明。297金谷园杜牧。繁华事散竹香沉，流水无情草自春，日暮东风怨啼鸟，落花犹似坠楼人。298夜雨寄北李商隐。君问归期未有期，巴山夜雨涨秋池，何当共剪西窗烛，却话巴山夜雨时。299寄令狐郎中李商隐。松云情树九离居，双里迢迢一纸笔，休问良缘旧宾客，茂林秋雨病向如。300未有李商隐。未有云平无限交，凤城寒尽怕春宵，无端架的金龟婿，辜负相亲是早朝。301随公李商隐。诚信难由不戒言，酒重谁审见书寒，春风举国才，公瑾半作帐泥半作帆。302遥持李商隐。
瑶池阿母起窗开黄竹歌声动的哀八句日行三万里牧王何事不重来。303嫦娥李商隐。与母屏风烛影深长河见落小心沈嫦娥应鬼偷灵药碧海青天夜夜心。304贾深李商隐。宣室求贤访逐臣假身才调更无伦可怜夜半虚前席不问苍生问鬼神。305遥色怨温庭筠。冰殿银床梦不成碧天如水夜云轻雁声远过潇湘去十二楼中月自明。306马嵬坡枕田。玄宗回马扬飞死云雨难忘日月心中是圣明天子是景阳公景又何人。307以梁寒卧碧栏杆外绣帘垂星色屏风画折枝八尺龙须方景入以凉天气未寒食。308金陵图为庄江雨霏霏江草齐六朝如梦鸟空啼无情最是台城柳依旧烟笼十里堤。309陇西行陈桃誓扫匈奴不顾身五千雕锦丧胡尘可怜无定河边古犹是深闺梦里人。310寄人张密别梦依依到谢家小郎回河曲兰斜多情只有春庭月犹未离人照落花。311杂诗无名氏近寒食与草萋萋着麦苗风柳映堤等事有家归未得杜鹃休向耳边啼。七言乐府312魏城区王维魏晨朝雨一清晨客舍青青柳色新劝君更尽一杯酒。西出阳关无故人。313秋夜驱王维。贵破初生秋漏为青罗以薄未更衣迎真夜酒殷勤弄心切空房不忍归。314长信愿王昌龄。凤肘平明金殿开且将团扇共徘徊欲言不及寒鸦色犹待朝阳日影来。315出塞王昌龄。秦时明月汉时关万里长征人为还但使龙城飞将在故教胡马渡阴山。316出塞王之涣。黄河远上白云间一片孤城万仞山羌笛何须怨杨柳春风不度玉门关。317清平调三首之一李白。云想衣裳花想容春风拂见漏华浓若非群玉山头见会向瑶台月下宫。318清平调三首之二李白。一枝红艳漏凝香云雨巫山枉断肠借问汉宫谁得似可怜飞燕以新妆。319清平调三首之三李白。名花倾国两相欢长的君王带笑看解释春风无限恨沈香亭北倚栏杆。320金缕衣度秋娘。劝君莫惜金缕衣劝君惜取少年时花开堪折直须折莫呆无花空折枝。朱子治家格言黎明即起洒扫庭除要内外整洁祭婚便席关锁门户必亲自检点。一粥一饭当思来处不易半丝半缕恒念物力为艰，一味与而筹谋，无邻可而绝景。自奉必须简约，宴客切勿流连。器具直而洁，瓦否甚金玉，饮食约而精，原书越珍馐。
勿淫华屋，勿谋良田。三夫六婆，食淫道之媒，必美妾娇，非闺房之福。童仆勿用俊美，妻妾切忌艳妆。祖宗虽远，祭祀不可不成；子孙虽愚，经书不可不读。居生勿其简朴，教子要有一方。勿贪意外之财，莫饮过量之酒。与奸挑贸易，无占便宜；见贫苦亲邻，须加温煦。刻薄成家，礼无酒享；伦常乖喘，利见消亡。兄弟叔侄，须分多论寡；长幼内外，以法素辞言。听妻言，乖骨肉，岂是丈夫？重资财，薄父母，不成人子。嫁女则家婿，无所重聘；娶妻求淑女，勿计厚廉。见富贵而身产荣者，最可耻；遇贫穷而作交态者，见莫甚。居家戒争讼，讼则终凶；处事戒多言，言多必失。无事势利而临逼孤寡，无贪口腹而自杀身情。乖僻自恃，悔悟必多；颓惰自甘，家道难成。侠逆恶少，久必受其累；屈至老成，急则可相依。倾听发言，安知非人之赠诉？当忍耐三思，因事相争，安知非我之不是？须平心暗想，施惠勿念，受恩莫忘。凡事当留余地，得意不宜再往。人有喜庆，不可生嫉妒心；人有祸患，不可生喜信心。善欲人见，不是真善；恶恐人知，便是大恶。见色而起淫心，暴在妻女；逆怨而用暗箭，祸延子孙。家门和顺，虽庸孙不济，亦有余欢；国客早完，及囊驼无余，自得其乐。读书志在圣贤，为官心存君国。守分安命，顺时听天。为人若此，恕乎尽焉。朱伯如书。父母恩重难报，今遥请三藏法师鸠摩罗什奉诏译。如是我闻。一时佛在舍卫国之树给孤独园，与大比丘二千五百人，菩萨摩诃萨三万八千人聚。尔时世尊引领大众直往南行，忽见路边巨骨一堆。尔时如来向彼枯骨五体投地，恭敬礼拜。阿难合掌白言：世尊，如来是三界大师，四身慈父，众人归敬，以何因缘礼拜枯骨？佛告阿难：汝等虽是无上首弟子，出家日久，知识未广。此一堆枯骨，或是我前世祖先，多生父母，以是因缘，我今礼拜。佛告阿难：汝今将此一堆枯骨分作二分，若是男骨，色白且重；若是女骨，色黑且轻。阿难白言：世尊，男人在世，衫带鞋帽，装束严好，一望之为男子之身；女人在世，多涂脂粉，或熏蓝色，如是装饰，即得知是女流之身。而今死后，白骨一般，教弟子等如何认得？佛告阿难：若是男子在世之时，入瑜伽篮，
听讲经律，礼拜三宝，念佛名号，所以其骨色白且重。世间女人短于智力，亦溺于情，生男育女，认为天职，每生一孩，赖乳养命，乳有血便，每孩以五八胡四豆甚多白乳，所以憔悴，骨现黑色，其量亦轻。阿难闻语，痛割于心，垂泪悲泣，白言：世尊，母之恩德，云何报答？佛告阿难：汝今谛听，我当为汝分别解说。母胎怀子，凡经十月，甚为辛苦。在母胎时，第一月中，如草上珠，巢固保木，成聚将来，骨消散去。母怀胎时，第二月中，恰如凝酥。母怀胎时，第三月中，犹如凝血。母怀胎时，第四月中，稍作人形。母怀胎时，第五月中，而在母腹，身有五包。何者为五？头位一包，两肘两膝各位一包，共成五包。母怀胎时，第六月中，而在母腹，六经齐开。何者为六？眼为一经，耳为二经，鼻为三经，口为四经，舌为五经，意为六经。母怀胎时，第七月中，而在母腹，生成五节，三百六十，即生毛孔，八万四千。母怀胎时，第八月中，生出一智，以及九窍。母怀胎时，第九月中，而在母腹，吸收食物，所出各植，桃梨蒜果，五谷精华。其母身中，身脏向下，手脏向上，欲如地面，有山耸出，山有三名，一号须弥，二号夜山，三号血山。此设玉山，一度崩来，化为一条母血凝成胎儿食料。母怀胎时，第十月中，孩儿全体一一完成，方乃降生。若是爵位孝顺之子，情全合掌，安详出生，不损伤母，母魔所苦。倘而爵为忤逆之子，破损母胎，扯母心肝，踏母胯骨，如千刀绞，又仿佛四万仞宰心，如斯众苦，出生此儿，更分七言，尚有十恩。第一，怀胎受护恩；第二，临产受苦恩；第三，生子忘忧恩；第四，咽苦吐甘恩；第五，回甘救失恩；第六，哺乳养育恩；第七，洗濯不尽恩；第八，远行意念恩；第九，身家体恤恩；第十，就近怜悯恩。第一，怀胎守护恩颂曰：内结因缘重，今来托母胎，月余生五脏，七七六经开。体重如山岳，动指结风灾，罗衣都不挂，装尽惹尘埃。第二，临产受苦恩颂曰：怀经十个月，难产将欲临，潮潮如重病，日日似昏神。南将黄布束，愁泪满胸襟，含悲告亲族，唯惧死来亲。第三，生子忘忧恩颂曰：慈母生儿日，五脏总开张，身心俱闷绝，血流似涂扬。身以闻而见，欢喜倍加长，喜定悲还至，痛苦彻心肠。第四，咽苦吐甘恩颂曰：父母恩深重，故连眉失时，吐甘无少息，
厌苦不平眉。爱重情难忍，恩深父辈悲，但令孩儿保，慈母不慈姬。第五，回甘旧师恩颂曰：母愿身投师，将儿一旧甘，两乳充饥渴，罗袖掩风寒。恩年恒废枕，宠弄才能欢，但令孩儿稳，慈母不求安。第六，哺乳养育恩颂曰：慈母向大地，严父配于天，父载恩同等，父娘恩亦然。不憎无怒目，不嫌手足挛，但父亲生子，终日习兼连。第七，喜濯不尽恩颂曰：本是芙蓉直，精神健且丰，眉分清柳碧，脸色夺莲红。恩深催玉茂，喜濯损盘龙，只为怜男女，慈母改颜容。第八，远行意念恩颂曰：死别成难忍，生离时亦伤，子出关山外，母亦在他乡。日夜心相随，流泪数千行，如元气爱子，寸寸断肝肠。第九，身家体恤恩颂曰：父母恩情重，恩深报时难，子苦怨代受，儿老母不安。闻道远行去，怜儿夜卧寒，男女暂辛苦，常使母心酸。第十，就近怜悯恩颂曰：父母恩深重，恩怜无歇时，起坐心相逐，静遥亦与随。母年一百岁，常忧八十儿，欲知恩爱断，命尽使分离。佛告阿难：我观众生，虽少人品，心行愚蒙，不思爹娘，有大恩德，不生恭敬，忘恩背义，无有仁慈，不孝不顺。阿娘怀子，十月之中，起坐不安，如情重担，饮食不下，如常病人。月闷生时，受诸痛苦，须臾产出，恐已无常，如杀猪羊，血流遍地。受如是苦，生得儿身，厌苦吐甘，抱持养育，喜濯不尽，不但劬劳，忍寒忍热，不辞辛苦，甘处而卧，湿处母眠，三年之中，饮母白血。因孩童子，乃至成年，教导礼义，婚嫁淫谋，被求资业，协和艰辛，勤苦百倍，不言恩惠。男女有病，父母惊忧，忧及生病，视同常事，子若病除，母病方悦。如斯养育，愿早成人，及其长成，反为不孝。尊亲语言，不知顺从，应对无礼，恶眼相视。欺凌伯叔，打骂兄弟，毁辱亲情，无有礼义。虽曾从学，不遵范训，父母教令，多不依从，兄弟共言，每相为利。出入来往，不起尊堂，言情高傲，善意未世。父母训罚，伯叔与非，同幼怜悯，尊人遮护，渐渐成长，狠戾不调，不服亏违，反生甜恨。弃诸亲友，朋父恶人，其久成性，任非为事。或被人诱，逃往他乡，违背爹娘，离家别眷。或因经济，或为政行，仍染因循，便未婚娶，由思留爱，久不还家。或在他乡，不能谨慎，被人谋害，横事勾牵，枉被刑责，牢狱枷锁。或遭病患，恶难迎缠，求苦积累，无人看待，
被人前见，尾气皆渠，因此命中无人救治，膨胀烂坏，日暴风吹，白骨飘零，寄他乡土，便与亲族欢会长乖，违背慈恩，不知二老永怀忧念，或因啼泣眼暗目盲，或因悲哀气咽成病，或缘一子衰变死亡，作鬼抱魂不曾割舍，或父闻子不重学业，捧竹一端无赖粗顽，好习无益，斗打窃盗，触犯乡闾，饮酒出仆，兼非过失，带累兄弟，恼乱爹娘，晨去暮还，不问尊亲，动指寒温，会朔朝暮，永乖服侍，安床见枕，并不知闻，参问起居，从此间断，父母年迈，形貌衰羸，羞耻见人，忍受欺异，或有父孤母寡，独守空堂，犹若客人，寄居他舍，寒冻饥渴，曾不知闻，昼夜长啼，自嗟自叹，应奉干纸供养尊亲，若被忘人，冷漠世事，每作羞惭，为人怪笑，或持财时供养妻儿，忘觉疲劳，无必羞耻，妻妾约束，每事依从，尊长甜喝，全无畏惧，或父侍女侍配他人，未嫁之时衔接孝顺，婚嫁已弃，不孝遂增，父母为田，极生怨恨，夫婿打骂，忍受甘心，亦信他宗，情深眷重，自家骨肉，却以为书，或随夫婿外郡他乡，离别爹娘，无心恋慕，断绝消息，音信不通，遂使爹娘悬肠挂肚，刻不能安，宛若倒悬，每思见面，如可思将，慈念后人，无有休息，父母恩德无量无边，不孝之谦，猝难成报。尔时大众闻佛所说父母重恩，举身投的堆胸自扑，身毛孔中悉皆流血，闷绝壁的良久乃苏，高声唱言，苦哉苦哉，痛哉痛哉，我等今者身是罪人，从来未觉，明若夜游，今悟之非，心胆俱碎，唯愿世尊哀悯救援，云何报的父母深恩。尔时如来即以八种身重梵音告诸大众，汝等当知，我今为汝分别解说，假使有人左肩担父，右肩担母，眼皮至骨，穿骨至髓，绕须弥山，经百千劫，且留眉怀，犹不能报父母深恩。假使有人遭饥警劫，位于爹娘，尽其己身，鸾歌碎坏，犹如围城，经百千劫，犹不能报父母深恩。假使有人位于爹娘，手执利刀，弯起眼睛，现于如来，经百千劫，犹不能报父母深恩。假使有人位于爹娘，亦以利刀割其心肝，血流遍地，不辞痛苦，经百千劫，犹不能报父母深恩。假使有人位于爹娘，百千刀戟，一时刺身于自身中，左右出入，经百千劫，犹不能报父母深恩。假使有人位于爹娘，打骨出髓，经百千劫，犹不能报父母深恩。假使有人位于爹娘，吞热铁丸，经百千劫，变身焦烂，犹不能报父母深恩。尔时
大众闻佛所说父母恩德，垂泪悲泣，痛割于心，涕丝无迹，同发深言，深深惭愧，共白佛言：世尊，我等今者身是罪人，云何报得父母深恩？佛告弟子：欲得报恩，为于父母书写此经，为于父母读诵此经，为于父母忏悔罪愆，为于父母供养三宝，为于父母受持斋戒，为于父母布施修福。若能如是，则得名为孝顺之子，不作此行，是地狱人。佛告阿难：不孝之人，身坏命终，堕于阿鼻无间地狱。此大地狱，纵广八万由徐，四面铁城，周围罗网。其地一铁，圣火动燃，猛烈火烧，雷奔电烁，羊铜铁枝，浇灌罪人，铜狗铁蛇，横吐烟火，焚烧烛炙，枝高焦燃，苦痛哀哉，难堪难忍。钩杆枪槊，铁枪铁串，铁锤铁戟，剑术刀纹，如雨如云，空中而下，或斩或刺，苦乏罪人，历劫受殃，无时暂歇。又令更入于诸地狱，头戴火盆，铁车碾身，纵横驶过，肠肚分裂，骨肉焦烂，一日之中千生万死。受如是苦，皆因前生忤逆不孝，故获思罪。尔时大众闻佛所说父母恩德，垂泪悲泣，告于如来：我等今者，云何报得父母深恩？佛告弟子：欲得报恩，为于父母造此经典，是真报得父母恩也。能造一卷，得见一佛；能造十卷，得见十佛；能造百卷，得见百佛；能造千卷，得见千佛；能造万卷，得见万佛。是等善人造经立故，是诸佛等常来慈护，历使其人生生父母得生天上，受诸快乐，离地狱苦。尔时阿难及诸大众：阿修罗、迦楼罗、紧那罗、摩侯罗迦、人非人等、天龙、夜叉、干闼婆及诸小王、转轮圣王，是诸大众闻佛所言，身毛皆竖，悲泣哽咽，不能自裁，各发怨言：我等从今敬畏来祭，宁遂此身犹如为尘，经百千劫，誓不违于如来圣教。宁以铁钩拔出其舌，常有由徐，铁犁根之，且流成河，经百千劫，誓不违于如来圣教。宁以百千刀纹于自身中，自由出入，誓不违于如来圣教。宁以铁网周匝缠身，经百千劫，誓不违于如来圣教。宁以错对斩碎其身百千万段，皮肉筋骨悉皆零落，经百千劫，终不违于如来圣教。尔时阿难从于座中安详而起，白佛言：世尊，此经当何名之？云何奉持？佛告阿难：此经名为父母恩重难报经，以是名字，汝当奉持。尔时大众、天人、阿修罗等闻佛所说，皆大欢喜，信受奉行，作礼而退。太上感应篇名一章第一。太上曰：祸福无门，为人自照，善恶之报如影随形。是紧张第二。是以天地有思过之神，依人所犯轻重，以夺人算。
算减则平号，多逢忧患，人皆恶之，行祸随之，吉庆避之，恶心灾之，算尽则死。鉴察章第三。又有三台北斗神君，在人头上，路人罪恶，夺其计算。又有三尸神，在人身中，每到更生日，折上一天槽，言人罪过。月会之日，造神亦然。凡人有过，大则夺计，小则夺算。其过大小，有数百世，欲求长生者，先须避之。积善章第四。是道则进，非道则退。不履邪径，不欺暗室，积德累功，慈心于物，忠孝有替，正己化人，惊呼恤寡，敬老怀幼，昆虫草木，犹不可伤也。以悯人之凶，乐人之善，济人之急，救人之危。见人之德，如己之德；见人之失，如己之失。不彰人短，不炫己长，恶恶扬善，推多取少。受辱不怨，受宠若惊，施恩不求报，与人不追悔。善报章第五。所谓善人，人皆敬之，天道佑之，福禄随之，众邪远之，神灵畏之，所作必成，神仙可祭。欲求天仙者，当立一千三百善；欲求的仙者，当立三百善。诸恶章第六。既或非义而动，非礼而行，以恶未能，忍作残害，因贼良善，暗侮君亲，慢其先生，叛其所事，狂诛无实，谤诛同学，虚诬诈伪，勾结宗亲，刚强不仁，狠戾自用，是非不当，向背乖疑，月下取功，产上息止，受恩不改，念怨不休，轻蔑天明，扰乱国政，赏及非义，刑及无辜，杀人取财，亲人取位，诸将入服，伐政排贤，凌孤逼寡，弃法受禄，以职为屈，以屈为职，入侵为众，见杀加入，知过不改，知善不畏，自罪以他，庸色方术，善谤圣贤，亲临道德，设非逐走，发折经期，填血覆巢，伤胎破卵，怨人有失，毁人成功，为人自安，减人自益，以恶易好，以私废公，窃人之能，避人之善，行人之丑，结人之私，好人获财，离人骨肉，亲人所爱，助人为卑，惩治作威，辱人求胜，败人苗价，破人婚姻，继父而骄，继免无耻，任恩推过，嫁祸卖恶，沽买虚誉，包住显亲，错人所长，顾己所短，成威破邪，纵暴杀伤，无故减财，非礼烹宰，散弃无辜，劳扰众生，破人之家，取其财宝，掘水放火，以害邻居，紊乱规模，以败其功，损人器物，以穷人用，见他显贵，怨他破散，见他美色，起心思之，负他祸财，怨他生死，干求不遂，便生咒恨，见他失变，便说他过，见他体相不惧而笑之，见他才能可称而异之。埋骨厌人，用药杀术，贿赂师父，抵触父兄，强取强求，掳掠致富，巧诈求签，赏罚不平，逸乐过节，苛月其下，恐吓于他，怨天尤人，喝风骂雨，斗河争讼，望逐同党，用妻妾语，
为父母训的心妄故，口是心非，贪暴于财，欺罔其上，造作恶语，谗毁平人，毁人称职，骂神称正，气顺效逆，背倾向书，指天地以正彼怀，引神明而见伪事，失与后悔，假借不还，分外营求，力上施舍，淫欲过度，心毒冒词，会时为人，左道过重，短尺狭度，轻称小声，以伪杂真，采取尖利，压良未见，慢莫于人，贪婪无厌，咒诅求职，嗜酒悖乱，骨肉纷争，男不忠良，女不柔顺，不合其事，不敬其夫，美好金花，常行妒忌，无形于妻子，失礼于舅姑，轻慢先灵，违逆上命，作为无益，怀邪外心，自咒咒他，偏增偏爱，越紧越躁，跳石跳人，损子堕胎，多行隐僻，会蜡歌舞，硕旦好怒，对北替拓极逆，对灶吟咏疾哭，又以灶火烧香，会柴作食，夜起裸露，八节行刑，拓流星，指红泥，折指三光，九世日月，春月寥烈，对北恶骂，无故杀龟打蛇，恶报章第七。如是等罪，司命随其轻重，夺其计算，算尽则死，死有余则，乃殃及子孙。又诸横取人才者，乃计其妻子家口以当之，见至死丧。若不死丧，则有水火盗贼，遗亡器物，疾病口舌诸事，以当妄取之职。又枉杀人者，是一刀兵而相杀也。取非义之财者，譬如漏釜救饥，鸩酒止渴，非故暂保，死亦及之。指为章第八。夫心起于善，善虽未畏，而及神以随之；或心起于恶，恶虽未畏，而凶神以随之。悔过章第九。其有曾行恶事，后自改悔，诸恶莫作，众善奉行，久久必获吉庆，所谓转祸为福也。例行章第十。故吉人与善，事善，行善，一日有三善，三年天必降之福。凶人与恶，事恶，行恶，一日有三恶，三年天必降之祸。胡不免而行之？陶渊明《圣经》经序第一。汉寿亭侯略节陶渊经，书于玉泉寺，夜梦与凡人。万经千典有，无经未举行。这耳传尘世，不可视为轻。太上老君三界灵，众圣五岳雷电神。五湖并四海，日月斗星辰，天下城隍听号令，万方土地各遵行，万圣朝真君奏议，普天之下尽颁行。于是救苦大仙、太上真君、太白金星，共同注解，复奏明章，行于四海，黄土巩固，万民永赖。元始第二。吾乃子为公理诸一神，且管文昌五区星。只因张先无主侠，敕令随无畏从神。检点少男与少女，或损因致绝子孙。送生催生及难产，内腰伤残斑痘疹。如有焚香拱送者，转祸未详显圣灵。今有塑化无相者，策立张先持弹弓，见之战国清凌乱，命无灵凡救万民。
玉皇赐我名和姓，子虚五转作忠臣。灵童解释诸侯难，绝却奸情并国心。楚无道，九荒营，昭关过此难，吴越动刀兵。道无一生为孝子，数世作忠臣。敕令我管钱塘事，昼夜领朝行。汉室多奸党，改姓下凡臣。春秋丈夫制，生长解良臣。指官为我姓，下界又称臣。幼儿离乡，壮而出世。大丈夫以四海为家，何患乎吾无兄弟。入桃园，睹两人其意，请问英雄何处。雄赳赳朗曰张飞，貌堂堂温言刘备。出身同的金冯主，须呆晚天河水来荡涤。臣哉猛虎风云会，宰牛马，昭告天地，结义匡扶汉室。破黄金，诛董卓，吕布弼。结寨剿曹坚，转入空营内。燕吕散徐州，且扫无存地。剪逐张辽谋，破壁云长义。将汉不将曹，忠臣不事耳。封汉寿亭侯，应吴汉重铸。三日华严，曹满美意。颜良文丑统兵围，敢对立功，可酬曹归计。封金阙应三辞操，妾眷寻兄一点忠。千里寻兄添义气，五关斩将有威风。离合英雄乾坤内，相逢兄弟古城中。至上虽高无绝胜，运筹故时少经纶。三叶茅庐，卧龙宴起，大梦谁先觉，平生我自知。草堂春睡足，窗外日迟迟。未出茅庐，三分已定。孔明原是广惠星，即是前朝颜子陵。此生诸葛亮，再送诸文公。轮回三世乡，永不下凡尘。鼎足三分闲的窄，江山惊唤许多人。大哥已在清虚府，关某今掌三天门。三弟四川为土谷，美其忠良护国心。再送一姓岳飞将，在唐改会曰张巡。轮回三转皆忠烈，上帝封为护国神。小可兵戈不差汝，大难为邦在下臣。天下城隍皆将相，正直为神古至今。为人忠孝感天地，岂在持斋佛显灵。饮食衣服修华美，随着随餐莫厌增。禽兽一切皆性命，无故自食改生灵。一切化身皆活命，何苦张弓补往寻。草木花果修折彩，严冬零落发阳春。万物息寒天地化，衣食生长与人灵。尔能遵守习万物，福有攸归或不亲。勿为善小而不作，勿为恶小而可行。天网恢恢分曲直，神灵赫赫定亏盈。孝悌忠信人之本，礼义廉耻人之根。尔能听无行善事，定有祥云足下腾。吾受三天门掌握，万神启奏无先闻。善者记录加官爵，恶者遭殃绝子孙。报应迟速时未到，昭彰早晚祸福临。修道天高无耳目，亏心暗室有游神。敬神如在须沉静，不可狂言泄圣明。力学第三。吴素览春秋，又观孔孟，唯以孝弟为先，
修身治国为本。异端风起，兵戈伤残民命，十余年甲不离身，刀无捷径，夜无稳睡三更，日不饱餐一顿，东战西征，百战而江山才定，白了须鬓青青，力倦马雷刀盾，费尽赤胆忠心，换得各封侯金印。到如今乱臣贼子，捕风捉影，奸贪谗佞，结党凄凉，言无一定，不思礼义廉耻，孝弟忠信，是美狐行，旅途侥幸，篡君位，戮忠臣，好获财，淫美色，杀人纵性，只顾爽心乐事，岂晓得后来报应。古今好事多磨，无勉强苟求捷径。如彩云流离，鲜花明月，人不知机，如钢刀快缺，妄动横行，造下了些冤孽，远则几年，近则数月，报应无差，法难漏泄。如人未遭逢，各有时节，当思守命由天，安贫乐业，如百亿仓足成功，其物焉能精竭，草木不能培植，难长许多枝叶，五谷少用耕除，苗虽秀而不实。文臣实改寒窗，方朝精阙，武将百战临危，使得公侯并列。吾乃日月精中，乾坤大劫，天崩我崩，地裂我裂。道报第四。又奉上帝加御敕，掌握凡间善恶人，万国九州皆敬服，道无中亦独称尊。塑形画像乾坤内，如我英雄有几人。火龙烧赤兔，水兽炼青风，卧蚕眉八字，丹凤目双睛，五龙须百尾，一虎额摇身。金钟冲日月，意气贯乾坤。韬略其孙膑，计谋胜范增，须长亦更长，面赤心犹赤。英雄气盖世，竹残刀破壁，风库应悬梁，绝路辞不受。偃月刀，磨人快，叹兄弟不在，卧蚕眉，锁未开，恨江山几改。亘古功名难比并，三天门下封元帅。稽首顿首，上帝敕令各部将帅。金传下界，抄录讽诵如在，人能遵行，细玉妖精，官居千载，能权一世，峥嵘三代。清晨法旨，汇集诸神施行。节训第五。者忠良，竭力匡衡，孝顺无改，廉洁不乱心田，节义临危不败。忠孝廉洁之章听解。君使臣以礼，臣事君以忠。日用朝廷禄，当思补报功，报国臣之本，习促将之宏，不恃文臣过，不灭武将功，记录文华殿，举何见章功，丹心如赤日，未必至三公。秦桧是魏犬，岳飞四帅中。魏人子，孝魏先，孝顺两字紧相连。勿使恼怒常使欢，暖衣饱食无饥寒。病医药，必自煎，急需常过现清钱。夜不解衣朝不食，时时刻刻在身边。耳能孝顺耳子孝，点点滴滴看眼前。大顺孝，帝位传，二十四孝及周全。在生不供奉，死后祭灵前。不孝子，惹灾迁，虎寒蛇咬病相缠。官刑牢狱遭充沛，水火之灾时可怜。或是悬梁刀毒死，
不孝之人苦万千。速速改，莫迟延，世人孰无过，改之为圣贤。人无过，笃行权。连声谓，节声言，细检点，必宜贤。昔贤昔圣由天命，学理学师听自然。却周粟，隐山川，为人似玉无瑕玷，立志如同铁石坚。守己路，莫逊偏，损人利己子孙冤。廉者不受嗟来食，志士不引道之权。慈奉元献节，为精良正廉，坐怀不乱柳下惠，庇护无荣辱众廉。一时怎如草里美，瓜季何胜菜根甜。俸禄只堪公礼仪，举家食费锦盘桓。百工抬回施节物，满箱装果昧心前。施丈徒留谁不怕，劝尔抬头看上天。纵容男仆如狼虎，谋占君民的雨田。事败欲衰餐节告，把种平房冤报冤。富难穷极为昌道，恨杀当初恶要钱。人之节如竹又如月，广大与高明，圆融更清洁。一身直不弯，挺挺七霜雪，一径参天秀，五风弄明月，额英气竹林，点点斑皆写，即如苏五丈，树有十二节，李陵屋其间，苏五尽其列，众生始西域，三十六国阙。结一拳，神圣月，或掌天曹氏，或补成黄缺，或升公与侯，富贵千年也。乱臣并贼子，美把忠良也。一见须欢喜，心口各相别，心藏丈八毛，一存三尺铁，舌下有龙泉，杀人不见血，贪酷客奸缠，自允儿孙绝。无畏吃长斋，无不信一说，地狱即城隍，三宝光日月，救济急难人，就是解冤结。此四节，忠孝廉洁，祥明圣切。后列二十四节，擎天顶的蒙永神，捧日举月普照神，列素张心明朗神，疑心换豆包亮神，腾云驾雾飞渡神，驱雷彻电威烈神，呼风唤雨扰攘神，坠漏雨霜普费心，飞沙走石结路神，翻江倒海与湖神，崩山颓岭铁甲神，洞水开冰结化心，焚炎烛火流光心，开花结果娇媚心，长河秀骨意会心，抽牙战夜发育心，枯木何则催结神，走兽飞禽捕捉心，鱼虾蟹鳖踊跃心，飞跳蛛虫缠扰心，作文志字文昌心，新兵布阵五驱心，考证岁时测运心，造作工艺巧作神。众星听令，各回本部，变化发生，稽首神明，无极众圣，不可思议功德。
经验第六，值年值月将，值日值时神，夜叉黑煞帅，日令皎洁兵，往来细鉴察，不得漏毫分。会同家宅鬼神，者令司命君，如有遣送男和女，速速报之闻。家宅公此经，妖内化未成，传周奉此经，风波即刻平，行人配此经，路途保安宁，书生看此经，不久不轻云，妇人诵此经，儿女无难成。若为王化念，王化早超生，若为父母念，父母享霞龄，本乡高诵念，其福即来临。日念三五遍，或诵百千声，人能超应诵，诸吉不相亲，诸神皆欢喜，宅舍并光明，或赐福与寿，或婴儿与孙，凶事化未及，福禄受众增。斗口天君，亲奉汉室汉寿亭侯，关圣大帝敕令。大帝曰：吾曾言，日在天上，心在人中，心者万事之根本，儒家五常，道士三宝，皆从心上生来。人莫大于忠孝，亦莫大于廉洁，二者五常之首。圣人参赞化育者，此而己；仙佛超神入化者，此而已。自有天地以来，这个无极太极之理，浑然包罗，古今常玄，诸帝王圣贤仙佛，万经千典，只是明此理，成此事而已。吾系子为元中，火之正气。火，黎明相也，故主文昌；火，又烈性也，故主武曲。文主仁，仁守忠孝；武主义，义守廉洁。为是举天下万事皆为圣贤先佛，此有昼无夜，有阳无阴，绝无之理也。自战国以来，吾出仕匡君救民，不得已以公善之心忘事，此桃源今之所以现身说法也。奈何世之人真性不密，邪僻用心，见无平常之言，不曰圣人不出此交经语，则曰圣人不出此浅近语。呜呼，势必欲无重作五经，呆世之至于贤不孝，皆尽读之乎？不读此也，现在身列文儒，亦妄行止薄。吾因周子领领持诵多年，只得注解明白，如再有善行诋毁者，轻则令温火灭之，重则命周仓斩之，无悔。明圣经本系梦与玉泉四僧，僧醒而传述。首句汉汉，上依汉字，乃代谜，即大汉也，汉寿亭，系地名也。其先祖父人人诵此经者，是以孝念心动人心也。中言经中冲日月，意气贯乾坤，即孟子所谓塞乎天地也。曰念赤须长者，即大学所谓心广体盘，孟子所谓罪念盎背也。至投胎转劫之说，儒者不言，不知世道两门，并非无据。是历察古今，借尸还魂，灵可转寄，亦勿入胎，岂少也哉？吾言在列国，在汉，与在唐宋之言，实非狂也。诸君是对何之？在四章言中，文武臣僚皆当敬体，则是三代以上之臣也，魁龙一高其人也。言孝，则曰不解衣不食，则是善其门，文王其人也。滴水还原，孙幼孝子，则子孙保之；
大顺其人也说到二十四孝，古今朝如日月，隔天地，动鬼神，岂非确然可惧者哉？连在周礼以六纪未定，时从义自终身，故谓愚昧者痛斥。而连泉倒水，举一二而以阔之也。节如竹，竹有云也；如月，月有度也。非云则混，非度则昏。古今大节不愚者，愚亦殆尽。后遣诸神见察，以时素应，无益大备国心。以我未交，我故不辞；以我未遣，我亦不辞。但愿人人从此交言遣言作去，一一果自信于心中，然后探元妙之理，入上圣之班，无益不怪，而且快然也。将此语者灵官传世之之，为此数告周凯人等，一心体此，以心应心。心在人中，日在天上，轻哉勿呼。弥勒真经。佛说弥勒救苦经，弥勒下世不非亲领宝其乳灵山地拈花印证考三圣。落在中原三星的大阵四川王桃新天真收元挂圣号等待时至点神兵。云雷震开雾几土天下神鬼不安宁清在人天中华母九连圣教归上城。天花老垂玉线收元显化在古东南北两极连宗序混元古册在中央。老将下通天窍无影山前对河图因而要想归家去持念当来弥勒经。用心持念佛来救躲躲金莲去超生时的西来白羊子香而点铁化成金。每日至心常持念三灾八难不来轻要想成佛请礼拜常持聪明智慧心。休听邪人胡说话劳衰一马念无声老将下真天咒用心持念有神通。满天星斗都下是五方列仙下天宫各方城隍来对号报是灵童查得清。三观慈悲大地主赦罪三曹救众生救苦天尊来救世清点文不接地神。八大金刚来护法四位菩萨救众生紧领三十六元将五百灵官紧随跟。扶助弥勒成大道保佑香儿的安宁北方征五位将帅清点红法显神通。扯起造旗遮日月头顶森罗七宝星威震北方位帅手肃清诸恶挂甲兵。搭救猿人香儿女火光落地化位成四海龙王来助到各驾祥云去腾空。十方天兵护佛驾保佑弥勒去成功弘扬了道归家去转到三阳弥勒尊。吾皇敕令记下身收服南阎归正宗来往造下真言咒传下当来大藏经。因而刹女常持念邪神不敢来近身持念一遍神通大持念两遍的超身。持念三遍神鬼怕亡两邪魔化位成修持节内寻路径念起真言归佛令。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候清净经。老君曰大道无形身育天地大道无情运行日月大道无名常养万物无不知其名强名曰道。夫道者有清有浊有动有静天清的浊天动的静男清女浊男动女静降本流末而生万物。清者浊之源动者静之基人能常清静
天地悉皆归。夫人神好亲，而心扰之；人心好静，而欲牵之。常能遣其欲，而心自静；诚其心，而神自清。自然六欲不生，三毒消灭。所以不能者，为心未成，欲未遣也。能遣之者，内观其心，心无其心；外观其形，形无其形；远观其物，物无其物。三者既无，唯见于空。观空亦空，空我所空，所空既无，无无亦无，无无既无。湛然常寂，寂我所寂，欲岂能生？欲寂不生，即是真境。真常应物，真常的性，常应常静，常清净矣。如此清净，见入真道，即入真道，名为得道。虽名得道，实无所得，为化众生，名为得道。能悟之者，可传圣道。老君曰：上士无真，下士好真。上德不德，下德执德。执着之者，不明道德。众生所以不得真道者，未有妄心。既有妄心，即惊其神；既惊其神，即着万物；既着万物，即生贪求；既生贪求，即是烦恼；烦恼妄想，忧苦身心，便遭浊辱，流浪生死，长沉苦海，永失真道。真常之道，悟者自得；得悟道者，常清净矣。百孝经：天地众孝，孝当先一个孝字，全家安；孝顺能生孝顺子，孝顺子弟必明贤。孝是人道第一步，孝子谢氏即为先。自古忠诚多孝子，君选贤臣举孝廉。尽心竭力孝父母，孝道不独讲吃穿，孝道贵在心中。孝孝亲亲则莫回言。习乎人间不识孝，回心复孝天理还。诸事不顺因不孝，怎知孝能感动天。孝道贵顺无他妙，孝顺不分女共男，福禄皆由孝字的天。将孝子另眼观，人人都可孝父母，孝敬父母如敬天。孝子口里有孝语，孝父面上带孝颜。公婆上堂能尽孝，又若孝来又若贤女的书名。先学孝三从四德，孝在前。孝在香港人亲近，孝在家中大小欢。孝子逢人就劝孝，孝化风俗人品端。生前孝子身价贵，死后孝子万古传。处世唯有孝力大，孝能感动的和天。孝经孝文把孝劝，孝父孝母孝祖先，父母生子原为孝。能孝就是好儿男，为人能把父母孝，下辈孝子照样还。堂上父母不知孝不孝，受穷莫怨天。孝子面带太和相，入孝出涕自然安。亲在应孝不知孝，亲死知孝后悔难。孝在心，孝不在貌；孝贵实行不在言。孝子齐家全家乐，孝子治国万民安。五谷丰登皆因孝，一孝即是太平年。能孝不在平和，富善体清心是孝难。兄弟和睦即为孝，忍让二字把孝全。孝从难处见真孝，孝容满面成清颜。父母双全正一孝，孝思鳏寡亲隐丹。赶紧孝来光阴快，亲由我孝寿由天。生前能孝方为孝，死后尽孝徒枉然。孝顺传家孝是宝，孝性温和孝未干。羊羔跪乳上知孝，乌鸦反哺孝亲言。为人若是不知孝，不如禽兽时可怜。
百行万善孝为首当之孝自是根源念佛行善也是孝孝丈佛力超九天大哉孝乎大哉孝孝以无穷孝无边此篇句句不离孝离孝人文颠倒颠念得十遍千个孝念得百遍万孝全千遍万遍常常念消灾免难百孝篇